第161章，迷彩放下了自己的行李箱，看了看桌上摆着的泡面，问道：你中午就吃这个吗？吃泡面省事儿。说完看了看他的箱子，又问道：你是来收拾行李的吗？嗯，来拿几件衣服，明天下午的飞机。本来就糟糕的心情，因为迷彩的回答更加糟糕了起来，以至于不愿意再说话，端起已经泡烂的面吃了起来。迷彩看了看我，也没有再多言，拖着行李箱向自己的房间走去。看着他消失在我的视线中，忽然不愿意再吃泡面，继而找了件外套给自己披上，打算到楼下走走，再去便利店买上一包烟。室外，太阳毫不吝啬地往地面洒着温暖的光线，风虽寒了些，可却吹动了那蓝天上的白云，一切美的好似在安慰我那一片狼藉的灵魂。买上一包烟，坐在便利店门口的电动木马上抽了起来，心中什么也不愿意去想，却又一次体会到那种得过且过的糜烂。我有点烦自己，便从口袋里摸出几个硬币，然后塞进了电动木马里，于是身体便跟着木马摇晃了起来。几分钟过去，木马停止摇晃，我又投了一个硬币，就这么周而复始了起来，却懒得理会路人或嘲讽或不解的目光。摇晃中又为自己点上了一支烟，然后习惯性地抽出了烟盒上的薄膜，附在了眼前，向天空张望着。我好似又看到了那座城池的轮廓，心中充满了惊喜，于是更迫切地想看清楚那城池里的女子。可是除了长发垂肩，我仍看不清她的面貌。我的心中愈发焦急，因为害怕丢掉这一闪而逝的机会后，便再也看不到这座城池和城池里的女子。我恨不能从木马上站起来，却忽然被耳边传来的声音打破了这幻想。天空的城池渐渐消失，可迷彩的面容却越来越清晰。他又用手在我面前晃了晃，问道：喂，赵阳，你在干嘛呢？坐木马玩啊。我说着又往投币口里塞了一枚硬币，于是木马又唱着儿歌摇晃了起来。我会超载吗？不会，我经常坐着玩。哦，那你给我玩一会儿吧。我指了指旁边的那辆电动木马说道：你去坐那个，我还有好几个硬币呢。迷彩放下了自己的行李箱，然后爬上了另一个电动木马。我扔了一枚硬币给他：你塞进那个投币口就行了。迷彩点了点头，随即将硬币塞了进去，然后木马便唱着歌摇晃了起来。我没有再理会身边的迷彩，继续抽着烟，随着规律的节奏摇晃，想着自己的心事。许久，迷彩又对我说道：朝阳，朝阳，你能再给我一枚硬币吗？我点了点头，又扔了一枚硬币给他，也想往自己的木马里投上一枚，却放弃了，因为我知道迷彩还会和我要，而我的手上只剩下两枚硬币了。看他那不亦乐乎的模样，索性让给他玩。果然几分钟过后，迷彩又和我要硬币，这一次我直接将两枚硬币都扔给了他。谢谢。他和我说了声谢谢后，便又开始玩了起来。这时候奇异的现象发生了，原本那些该嘲讽的目光通通变成了善意的笑容。我有些不懂这样的转变，在我身边的迷彩看了看才明白，一个男人玩这样的木马便叫神经病，而一个美女玩便叫童真。看看我们之间就是有这么多的不平等，我又何必以卑微的灵魂却渴求他迁就于我呢？所以他爱去美国便去美国，我不必因此而失落。朝阳，你在想什么呢？玩你的，别管我。迷彩从木马上下来，又走到我面前对我说道：我请你吃饭吧，你刚刚的泡面都没吃。我就下来买包烟回去吃。我请你吃饭不更好吗？你那桶泡面都泡得很烂了。
真的不用了，你不是明天就要去美国吗？赶紧回去养足了精神。迷彩终于不再勉强我，却拿出手机将我坐在木马上抽烟的样子给拍了下来，然后提起自己的箱子对我说道，那我走了哦。把你刚刚拍的照片给删了。谁理你，你还偷我的照片呢。我想从木马上跳下来，却被绊了一个踉跄，而迷彩早已经拖着行李箱跑向了自己的车，然后随着车流消失在我的视线中。我却再也骂不出那个操字，只是有些发愣地看着他离去的方向。我有些惆怅，下一次再见到他要等上很久了吧。我有些凄凉，或许即将在美国开始的那段生活会让他沦陷在蔚然的攻势中，因为在这快节奏的时代里，一个月可以改变很多很多。回到住处，吃完了那桶泡烂了的面，然后又躺回到床上睡了一觉。我做了个噩梦，梦里迷彩已经从美国回来了，可是他却带着婚戒邀请我去参加他和蔚然的婚礼。我从梦中惊醒，抹掉额头上的虚汗，才发现自己被这个梦折磨得有气无力，赶忙倒上一杯白开水，一边喝一边缓解着那压抑的我快喘不过气的情绪。喝完一杯白开水，才向窗外看了看，天色却已经暗了下去，远处的那排路灯以数年不变的姿态散发着轻浮的光线，调戏着蠢钝的大地，可远处的那万家灯火渲染出的温馨又让芸芸众生忽略了路灯对大地的调戏，于是路灯更加肆无忌惮了起来，大地也慢慢学会了逆来顺受。可谁懂那逆来顺受下的无奈和痛苦呢？拍了拍自己的脸，让自己清醒，赶忙穿上衣服，因为此刻我该去酒吧了。开着车行驶在车流拥挤的马路上，却觉得这座即将没有了迷彩的城市是如此的空乏，好似他的笑，他的哭，他的快乐，他的痛苦，才让这座城市有了魅力。此刻我有点明白，其实并不是这座城市不够魅力，而是它已经成为了我在这座城市的全部。酒吧里，我和 CC 找了个角落，一边抽着烟，一边聊天。CC 的目光环视酒吧一圈，对我说道：周瑶，今天咱们酒吧的上座率有将近 70%， 比我想象的好太多了。我点了点头，的确酒吧的经营状况比我们初期预想的要好很多，但仍需要继续推广， 70% 的上座率只能作为经营的基础。 CC 弹了弹手中的烟灰，又对我说道：敏儿明天去美国了，你知道吗？知道，她今天到我住的那边拿了些衣服。心里很舍不得吧？不至于。听说某人想邀请敏儿回徐州过年呢。 CC 你大爷的，别这么阴阳怪气行吗？什么某人，除了我谁能和徐州搭上边？我抱怨过后， CC 幸灾乐祸地说道：可人家敏儿和蔚然去美国了。信不信我掐死你？我说完瞪着 CC， 却不想我这个举动让 CC 摇头感叹：朝阳，你知道迷彩他对你的感觉吗？我心跳骤然增速，直愣愣地看着 CC。 我相信 CC 这么问我，那么迷彩就一定和他说起过对我的感觉。我很想知道真相，可又排斥去揭晓真相，因为真相很可能意味着痛苦。第162章，我依旧直愣愣地看着 CC， 心却跳得更快了，而 CC 并不管那么多，准备开口告诉我迷彩对我的感觉。我赶忙做了个制止的手势， CC 有些意外地向我问道：怎么，你不想听吗？我给自己点上一支烟，这才对 CC 说道：你可以说了。你好像很在意他对你的感觉吗？
我从来没有否认过自己喜欢他。其实他也弄不清楚对你到底是什么感觉。我抬头看着 CC， 心中涌起万般情绪，以至于沉默了很久才说道，我知道，所以他一直对我若即若离的。你有这样的感觉就对了，他和我说过，见不到你的时候会想你，见到你的时候又烦你。我心中一半甜蜜一半沮丧，终于无奈地笑道，你继续说。他说你会带他去玩赛车，让他做机车女郎，骑电动木马，可这些明明很幼稚的事情他却无法抗拒。这些他都和你说？废话，什么叫闺蜜啊？闺蜜就是小到内衣的款式，大到感情，再大点时政要闻，都是我们可以交流的话题。那她穿什么款式的内衣？你正经点，要不然咱们没法往下谈。我端正了态度，然后点了点头。你们男人都把她当作高高在上的女神，其实她就是一个女人，有正常女人所有的需求，渴望被男人爱护，准确说她比一般女人更渴望被男人爱护。我点头表示认同，往往家庭破裂的人更缺乏安全感。可你呢？哼，心里恐怕还没完全忘记简薇，而且脾气还臭，肯定也没少冲他发脾气吧。 CC 这么一说，我更无地自容，半晌说道，哎，我知道自己配不上他，脾气臭还没钱。你觉得她是一个在乎钱的女人吗？这很难说呀，毕竟物质条件已经快要成为女人们衡量男人的唯一标准了。你就放屁吧，我不是女人吗？只要罗本愿意和我在一起，我就是和他流浪也开心，他没钱我养他一辈子。你是异类，你见过有几个女人像你这样又抽烟又喝酒的？朝阳，你要这么认为就真的太让我失望了，你只是一个伪理想主义者。我告诉你，如果敏儿真的在乎那些所谓的物质条件，分分钟可以让那些大款公子哥排着队去追求她。我觉得自己此时有点缺少逻辑思考的能力，便选择了沉默。 CC 也随着我沉默了很久才说道，想想怎么改变自己吧，不管怎么说很难在你朝阳身上看到温暖两个字，你一直就是一匹迷失在黑夜里找不到方向的狼。女人或许会迷恋你的桀骜和特立独行，却又害怕靠近你，因为没有安全感。我又一次抬头看着 CC， 也好似明白了迷彩在面对我时的情绪，又想起我们第一次在那老房子见面时，我是以怎样不堪的形象展现在他面前的。那我该怎么改变？哎，你在徐州不是有一个差点成为未婚妻的女人吗？你就想想你和她相处的时候是什么状态。我回忆着自己和李小允在一起相处时的心态和细节，半晌对 CC 说道，我想努力工作，然后买上房子买上车子，再然后和她结婚生子。对呀，你把李小允换成米儿，然后保持这个心态，不就是你要改变的吗？我要为了迷彩努力工作，我要为了迷彩买上房子买上车子，我要娶迷彩为妻子，让她替我生孩子。 CC， 我怎么觉得这么别扭啊，跟喝完酒躺床上做春秋大梦似的。别扭吗？你不是一直在他面前很自卑吗？那就自己努力做事业呀，达到一定高度后你还会觉得别扭吗？另外敏儿做你老婆为你生孩子怎么了，这些不都是女人该做的吗？我又盯着表情严肃的 CC 看了很久。你让我消化消化这段话啊。别消化了，这就是一件很简单的事情，你扔掉身上的糟粕，保留精华，做一个靠谱上路子的男人，然后给敏儿一个家。要不然我真的好好劝劝敏儿，让她接受魏然得了，怎么看她都比你强。哎 CC， 别这么说呀，我本质上还是不错的。 CC 却不屑地看了我一眼。哎，我真不理解那些女人是怎么看上你的，一个不伦不类的人而已，
论理想吧，没有罗本彻底；论现实吧，又比不上方圆和向晨。不过你能在这夹缝中活下来，哼，也真够不容易的呀。我又一次被 CC 说得无地自容，可想起和迷彩组建家庭，还是觉得不怎么真实。毕竟那些根深蒂固的认知不是三言两语就能改变的。于是 CC 又恨铁不成钢地问道，周阳，你就告诉我你现在到底是怎么想的。其实我更想知道他现在到底是怎么想的。和你一样的不自信，怕你不能全心全意地喜欢他，怕见到你又怕见不到你。他和你不一样，感情上完全空白，按说应该不顾一切的，可他又比一般女人聪明理智太多，所以才给了你若即若离的感觉。但是你应该能够理解他，他是一个不能够再受伤的女人。那他对我有男女之间的喜欢吗？这个问题终于问到点子上了。今天下午他一直在我的餐厅，我们聊了很多。其实吧，他去美国就是想离开你一段时间，然后弄清楚对你到底是什么感觉。他也怕对你只是一种习惯和依赖，而不是真正男女间的喜欢。那如果喜欢呢？如果不喜欢呢？这个等他回国再说呗，现在他自己恐怕都没有答案吧。我再次陷入到沉默中，抽了一支烟后才又对 CC 说道，再问最后一个问题，他对魏然是什么感觉啊？当初为什么拒绝了魏然的表白？这个他应该都和你说了吧？想见魏然，但却不害怕见到魏然，这就是对你和他的区别。可是你要明白，他虽然害怕见你，但还是找了各种理由去见了你，这种感觉不是喜欢是什么？你还真以为他要把衣服放在那个老屋子里啊？只是给自己一个去找你的理由罢了。真是傻得可爱，又傻得让人心疼。我不言不语，心中却产生了一阵非常强烈的冲动，我想去找迷彩。周阳，假如说敏儿喜欢你，也不是偶然的，毕竟你身上也不是没有优点哈。首先你有正义感，所以呢，你牺牲了自己的工作前途帮过敏儿。再者嘛，你虽然不靠谱，但仍有自己的担当和责任感，是一个堂堂正正无愧于心的男人。真的希望。我渐渐听不清 CC 在说些什么，终于从桌上拿起车钥匙向外面跑去，身后的 CC 冲我大喊，朝阳，你要去哪儿啊？我要去找他，就现在。第163章， CC 追着我跑到了外面，然后拉住我说道，他下午离开我的餐厅就直接去了上海，你在宿舍找得着吗？我顿时就傻了眼，仍不死心地问道，不是说明天下午的飞机吗？对啊，所以今天晚上到上海，省得第二天赶嘛。这寒冬腊月里好似一盆凉透的水，从头浇到了我的心，可心中想见迷彩的欲望却没有熄灭，半晌低沉着声音说道，我去上海找他。那你也得先联系上他，知道他住哪个酒店吧。 CC 说着从口袋里拿出手机，然后找到迷彩的号码拨了出去，许久无奈地耸了耸肩对我说道，他关机了，应该已经休息了吧。我在呆愣中点上一支烟，重重抽了几口，心中渐渐平静了些，于是问自己，假如现在找到他，要和他说些什么呢？多半也没有什么可说的，然后让两个人都陷入到尴尬的沉默之中。毕竟此时的迷彩说喜欢我也很牵强，否则他不会随魏然去美国的。而一份成熟的爱情，终究不是靠冲动得来的，倒不如静静等待那一阵温柔的风吹来。 CC 又将我拖回到酒吧里，于是我终于熄灭了刚刚的冲动，可想喝酒的欲望却燃烧了起来。
我没有停歇地喝了一瓶啤酒，然后向 CC 问道，其实你是不希望我现在去找他的吧？你去只是让他为难，因为美国他是一定会去的。我没想留下他，只是突然想见他。对啊，你也知道是突然。我更希望你们俩的感情是基于理性的，而不是冲动。当然，冲动也不是迷彩所希望的。我又一口气喝了半瓶啤酒，这才说道，哎 CC, 或许你是对的。哎呀，不过你也不要担心，如果敏儿愿意和蔚然往男女关系上发展，在美国同学的那几年就已经是男女朋友了。这次去美国除了想静一静，主要目的还是想见见他在美国的那些老朋友。我没有再回应 CC, 只是仰靠在沙发上看着天花板发呆，然后迷彩的面容便挥之不去地出现在我的脑海中。回到家已经是深夜，我洗漱之后不想让自己过于烦乱，便打开了电视机看起了电视节目，企图转移自己的注意力。手持遥控器一阵乱按，终于定格在某台的一档访谈节目上。我在这档节目里看到了乐瑶，不过他却不是重点访谈的对象，大部分时间里只是充当着陪衬，偶尔才说上几句话，而围绕他的话题便是上次被曝光的绯闻事件。乐瑶倒是应对自如，称此男演员只是他敬仰的前辈，这让我觉得他已经渐渐地适应了那个圈子。我又联想到了自己，想起了刚刚在酒吧与 CC 的那一番对话，然后审视这段再次回到苏州的日子，只觉得自己并没有适应现实生活，相反偏离得很严重。因为在这段日子里，我从来没有静下心想过要怎么在苏州这座城市生存。算上毕业后的那些被荒废的日子，我已经在这座城市里生活了快四年了。按照常规，我应该和方圆一样，在这座城市里有一份稳定的工作，有一套属于自己的房子，还有一个能在夜晚陪伴着自己的女人。可是我仍一无所有，难怪每次对迷彩产生冲动时都被自己给生生压制了下去，因为实在是少了点底气。以现在自己所拥有的，哪里敢去想娶迷彩为妻，以及让她为我生孩子这两件事情。这个时候我倒真是庆幸今天晚上未能见到迷彩，实际上相对于带着冲动去见他，我更应该想一想怎么去规划自己的未来。因为一个负责任的男人必须要懂得，在向一个女人索取爱情前，要先看看自己能够赋予她什么。如果只是一些无知的冲动和空乏的承诺，那是远远不够的。毕竟我和简薇的那段爱情便是死在了承诺不能兑现，激情渐渐消退之后。于是我开始规划起了自己的人生，不过并没有敢规划太远，因为等酒吧走上正轨后，我会面临一个选择，我是该继续留在苏州还是回徐州。实际上现在的我并没有特别的倾向于哪座城市，待在苏州也可以，回徐州陪着父母好似更不错。不过最后不管是选择哪座城市，我都该为自己准备一些买房的钱，还有事业。如果留在苏州便继续将酒吧做大，如果回徐州就去找一份稳定的工作。夜深人静中，我就这么给自己确立了近期的目标，而最后到底选择在哪座城市生活便取决于他。如果我们之间没有爱情的可能，我便没有理由继续待在苏州。如果我们恋爱了，我依旧愿意迁就于他，在苏州陪伴着他，然后安家立业。如此一想，我的心便不再烦乱，因为确定短期的目标后的我，对生活多了一丝期待，更多了一份动力。次日醒来时已经快接近中午，打开手机准备看看准确时间，却意外地收到一条微信，是迷彩发来的，内容很简单，一个得意的表情，附加了一句我去机场了。我有些想不通，去机场便去机场，为什么要附加一个得意的表情，又有什么好得意的，欺负我没出过国吗？我笑了笑给他回了信息，一路顺风。对了，
准备在美国玩多久啊？发完信息，我看了看时间，还没有到12点。如果他是下午的飞机，那么此刻他应该还停留在机场，所以手机多半也是开着的。于是便陷入到等待中，以至于连洗漱都忘记了。手机铃声终于响起，我赶忙从茶几上拿了起来，却略感失望，这不是迷彩的回信，而是妍妍打来的。我接通了电话，情绪不高地问道，啥事儿？和姐姐说话客气点啊。姐姐，啥事儿？中午来我家吃饭，陈经理和赵丽也在，你们喝几杯，都好久没聚了。行啊。我当即应了下来，实际上除了吃饭叙旧，更想和他们聊聊，了解他们在卓美这段时间的工作，因为很希望他们能分担迷彩身上的压力。想喝什么酒告诉姐，姐去帮你买。刚想回答，手机里又传来了微信的提示音，当即对妍妍说道，啤酒挂了。说完不给妍妍再说话的机会，真的就挂了，然后迫不及待地打开了迷彩发来的微信消息。第164章，迷彩所回的信息至少在字面上看起来是如此简单。你希望我在美国待多久呢？我却疑惑，他这是在征求我的意见吗？许久给他回了信息，我觉得待多久你自己肯定有安排的。这次迷彩过了片刻才回信，你说对了。那你还问我？迷彩没有再继续这个话题，只是回道，马上要登机了，我关电话咯，拜。我又将手机放回到茶几上，然后靠在沙发上，刚闭上眼睛，就好似看到了此时的迷彩和魏然正坐在飞机的头等舱内谈笑风生，心中有点郁闷，终于不愿意再想下去，重重抹了抹自己的脸，让自己平静下来，这才去卫生间洗漱。来到方圆和妍妍的住处时，陈锦明和赵黎已经到了，妍妍也买好了酒，准备好了一桌丰盛的饭菜。我先和陈锦明打招呼。陈经理，不愧是开奥迪的呀，就是比我这个开奥拓的速度快。你小子什么时候才能改掉这臭贫的毛病？您是年纪大了，不爱听我们年轻人臭贫。记得上大学那会儿，随便找个历史上的段子就能让方圆和他媳妇儿听上一个下午，那得多喜欢，是吧方圆？方圆还没回应，妍妍却拍了我一下。还历史上的段子呢，弄得自己多博古通今似的，也不知道从哪儿听来的野史就拿来忽悠我们。众人笑了笑，方圆又招呼我们吃饭，随即众人围着桌子坐了下来。我帮陈锦明倒上一杯酒，又借机问道，陈总，在卓美工作了一段时间，感觉如何啊？目前正在熟悉阶段，但已经参与商场的管理工作了。李总是一个很开明的 CEO， 很舍得放权。是的是的，李总很愿意给下属自由发挥的空间，在他手上工作还是很轻松的。不过卓美的水有点深，比保利百货要深太多了。方圆也附和着，此刻在场的并没有外人，所以我很直白地问道，是不是最近米仲德一直在谋划架空米总的权力？米仲德想在卓美搬到米总的这件事情，我们在保利百货的时候就已经有所耳闻了。不过通过这些天与米总的相处，我觉得吧，他想轻易地搬到米总恐怕没那么容易。且不说董事会有一帮米总生父的忠实旧部，就米总的个人能力而言，在与米仲德的较量中也是不落下风的。陈锦明的话让我心中稍安，方圆又对我说道，听说米仲德在生活上对米总其实还是非常疼爱的，在米总没有回国的那几年，每逢米总过生日，无论再忙他都要飞到美国去陪米总给他过生日呢。只是在卓美的所有权上，他是一点儿也不妥协，
米总也不妥协，于是关系就弄得很僵。方圆的话让我明白，为什么上次我当米彩的面对米仲德不敬时，他会那么反感。因为米仲德和他其实是有叔侄感情的，只是那感情最终也战胜不了对权力的欲望。但是卓美按道理就应该是由米彩来继承的。一直沉默的赵丽又说道，其实吧，我觉得米总要是退出卓美的争夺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以米仲德对他的疼爱，肯定会让他一辈子衣食无忧的。怎么说，做个千金小姐也要比做个职场女强人好上太多了吧。你放屁，你这就是混吃等死的娘们心态，卓美的所有权米彩怎么可能放，那可是他爸爸的产业。我当即骂了赵丽，因为他不懂米彩对他爸爸的感情。赵丽讪讪地笑了笑，哎，你先别激动啊，这个只是我的个人看法啊，我就是一个喜欢安逸的人，所以我也注定达不到米总的那个高度。吃完饭后，陈景明和赵丽相继离去，严严则在厨房里洗刷碗筷，客厅里只剩下我和方圆。我们各自点上一支烟，随即聊了起来。方圆又旧事重提道，朝阳，我上次和你提议到卓美去工作的事情，你考虑的怎么样了？暂时还没考虑。卓美在总部迁到上海之后，内部人员有重大调整，所以我和陈景明才有机会相较于在保利各自上升了一级。这个机会你如果能够抓住，真的是一份很有前途的工作。而且米总不止一次和我表达过希望你能够到卓美任职的愿望。我没有言语，却想起了自己此时与米彩这尴尬的关系，而且我已经打定主意，如果我和米彩没有在一起的可能，我会在酒吧走上正轨后回到徐州重新开始。如果侥幸米彩对我有感觉，我们成为了男女朋友，我更不会到卓美去任职。毕竟男人要有男人的追求和抱负，而不是依附着自己的女朋友去谋生活。所以无论是哪种结果，我都不会加入卓美的。方圆又向沉默中的我追问道，这事儿你能给我个答复吗？毕竟你到卓美之后，我们兄弟之间互相有个依仗。我终于摇头对方圆说道，哎，以后别和我提这个事情了，去卓美任职对我来说真的不太现实。等酒吧走上正轨之后，我或许还是要回徐州的，我的根在那里。怎么，你还是放不下那个李小雨吗？如果你俩还有可能再续前缘，哥们也就不劝你什么了，因为李小雨那姑娘确实靠谱。我有些失神，却又想起了那几个月和李小雨在一起的安逸。这种安逸是我感情生活中从来没有经历过的，虽然缺了些激情，但这恰恰是在过日子，不是吗？或许对于我而言，李小允才是那个真正代表了现实和生活的女人，可终究还是错过了。离开方圆和妍妍的住处，我一个人坐在了那个曾经和迷彩玩闹过的广场上，看着那些已经放了寒假在广场上玩耍的孩子们，我终究觉得有些孤独，于是习惯性地点上一支烟排遣着孤独，悠长地吐出口中的烟，不禁往天空看了看，此刻的迷彩应该已经乘坐着飞机飞向了那大洋彼岸。我有点想他，于是就这么一直盯着那蓝天白云望着，看了很久，直到电话铃响起。我从口袋里拿出了手机，才发现竟然是老妈打来的，这让我充满惊喜，因为在来苏州之后，我给她打过许多次电话，她却从来没有接听过，一直气着我。妈，我因为激动一连喊了两声，老妈在电话那头沉默了很久，才有些哽咽地问道，你在苏州过得还好吗？我的心中充满愧疚，无论老妈多么气我，终究她还是那个世界上最关心我的人。我做出一副轻松的语气回道，挺好的，您就不用替我担心了，
倒是您自己啊，注意身体。臭小子，老妈不要你关心。我当然听得出老妈话里的抱怨，但更听得出她已经渐渐释怀了我当初的行为，随即说道，我是你儿子，我不关心你，谁关心你啊？老妈终于笑了笑，然后问道，那今年过年，你回徐州吗？不出意外，会回去的，我老想你了。想就回来。听你张阿姨说，小雨那孩子自从跟你散了以后，再没处过对象。我寻思，他是不是心里还有你呀？要不这次回来，我再托张阿姨帮你去说一说。姑娘家都心软，你去认个错，说不定小允就原谅你了。哎，你要是和小允结婚待在徐州，我和你爸心里得有多踏实呀。老妈的话让我霎时就愣住了，难道她还有让我和李小允再续前缘的打算吗？而李小允没有再相亲，也真的是对我有所眷恋吗？也或者这只是老妈一厢情愿的揣测而已。第165章，我陷入到沉思中，随后李小允的无微不至和温婉动人化作一个个片段浮现在我的脑海中。我明白我对他是有所依恋的，但那是爱情吗？我又想起了 CC 之前对我的评价，他说论理想我没有罗本彻底，论现实我又比不上方圆和向晨。此刻看来这番评价是多么的中肯。如果我有罗本对理想的执着，我会抛却一切杂念，坚持去追寻那个长发垂肩的女子。如果我有方圆对现实的认知和妥协，我会选择李小允，踏踏实实地过上一辈子。可偏偏两边都靠不上，更注定了自己在面对感情时是如此的飘忽。终于，我对一直在等待答复的老妈说道，妈，我和小允的事情您就不要再操心了，就算我们勉强在一起，也不能打个包票就顺顺利利的把婚给结了呀。如果到时候再出点什么差错，不是让小允伤上加伤吗？你呀，就是个混蛋。说到底，你还是对小允没有男女朋友的感情，要不然你也不能那么伤他呀。我不言语，实际上老妈说的对，也不全对，但我却不知道怎么去和他解释。朝阳，该说的我都说了，不该说的我也都说了。希望你以后后悔的那天，别怨恨我这个做家长的没有提醒你就好。妈，别这么说行吗？弄得你好像要放弃我这个儿子似的。不说了，朝阳。要不然，你就带回来比小雨更靠谱的女朋友让我看看。否则你就好自为之吧。妈，您先别着急着挂电话，我还想和您再唠唠。话音未落，老妈的电话已经挂断。我愣了半晌，这才给她发了一条信息。妈，过年你还要我回去吗？等你找到比小允更靠谱的姑娘，你再回来。我无奈地苦笑，用赤裸的手握住了电话许久，然后抬头看着刺眼的阳光，甚至不知道此刻的自己该去想点什么，于是躺在了长椅上，用手遮住阳光，另一只手遮住风，便想睡上一觉，睡到傍晚。不知道睡了多久，感觉有人在推我，我模模糊糊地醒来，却发现是小胖子魏笑。他语气喜悦地对我说道，嘿，大哥，我都在广场等你好几天了，终于等到你了。你找我有事儿？我说着叼上一支烟点上，微笑重重地点了点头。我不是给你留过我的电话号码吗？嘿，能丢了。我又从包里拿出纸和笔，把自己的号码写给了他，
这才问道，说吧，找我什么事儿？魏笑笑眯眯地从口袋里掏出两张100块钱对我说道，哎，昨天有个姐姐给爷爷送了好多钱，说是爷爷编的篮子换来的，然后爷爷就给我钱让我请你和裁判姐姐吃肯德基。我明白魏笑嘴里那个送钱的姐姐应该是卓美的工作人员，可多少有些伤感，此时的迷彩已经在那天空之城上离我们越来越远了。我笑了笑对魏笑说道，你的裁判姐姐已经走了，她不爱和我们一起玩了。魏笑当即低垂着脑袋，半晌才说道，可是我很想请她吃肯德基啊，要不大哥你给她打电话吧，你们都有电话。我重重吸了一口烟，迎着阳光向天空看了看，片刻才指着天空对魏笑说道，他在飞机上面，电话也够不着。魏笑快哭了，我拍了拍他的肩膀又安慰道，唉，他不爱和咱们玩，咱们也别和他玩，就我们俩人吃，这才吃得爽吃得饱。嗯，那好吧，就我们俩去吃能吃好多呢。魏笑到底是小孩子星星，所以迷彩的离去终究不会太触动他，可我呢，嘴上如此的不挂念，心底多半是挂念着的吧，可还是点头笑道，嘿，你说的很对，多他一个嫌多，少他一个不少，咱们肯德基走着。魏笑一蹦老高，然后踮着脚以一个极其滑稽的姿势与我勾肩搭背着向肯德基走去。肯德基内，我和魏笑一人要了一个全家桶，很无聊的比着谁先吃完，结果食欲不振的我完败于魏笑。作为输了以后的补偿，我又买了一个全家桶送给了他，他说这个全家桶带回去给他爷爷吃，然后我们就分别了。看着魏笑抱着全家桶风一般离去的速度，我不禁想，幸福到底是什么呢？对魏笑而言，或许就是吃一次肯德基，然后再让他的爷爷也吃一次。这是一个多么单纯美好的幸福，可为什么我却不能以此为幸福呢？也许是我要的太多了，也许是我丢了童年，也许是我还不够苍老。离开肯德基之后，我又去了酒吧。此时苏州的公司已经开始陆续休年假，所以才开业几天的酒吧又迎来了一波经营的低潮。饶是如此，今晚的上座率也有 50%， 这比没有改造之前要好上太多了。我找到了一个角落，拿出平板电脑浏览着顾客们帮酒吧转发的微博，然后对微博转发活动的效果进行评估。片刻之后，演唱完的 CC 来到我身边坐了下来，很关心地向我问道，周阳，今年过年准备在哪儿过呀？我下意识地想起了老妈让我找一个比李小允还靠谱的姑娘回家过年的话，愣了一下才回道，还没想好呢。要不咱们一起去北京找乐大万和罗本得了。我爸妈又没有去香港过年。我当即噎了 CC 一句， CC 掐着我腰间的肉怒道，你损不损啊，这也要拿出来调侃我一下，说的你爸妈多宝贝你似的。嘿，你别说，我爸妈就是宝贝我，大肉馅的饺子包子早就给我准备好了。那行，既然你爸妈这么宝贝你，我就不劝你一起去北京了。我强颜欢笑着点了点头，实际上去哪儿过年心里还真没个谱。当然我是可以厚着脸皮回家，但如果老妈是真的气我，那不是过年也得给她添堵吗？所以再等等，说不定板爹会打电话让我回去过年，到时候有板爹罩着就好办多了。我明天早上的飞机，你明后天让酒吧歇业吧，早点回去陪陪你爸妈。哎，还有一个多星期才过年呢，现在歇业太早了，再说咱们酒吧的调酒师和几个服务员都是外省的，到现在还没买着回家的票呢，酒吧开着让他们也有个落脚挣钱的地儿。嗯，那这些天你就辛苦一下吧。我点了点头示意没事，又对 CC 说道，
没事儿，你明天早上的飞机，今天得早点回去休息吧。 CC 轻轻拍了拍我的肩膀，说了句明年见后，便拿起了自己的手提包，然后离开了酒吧。我看了看时间，此时已经是晚上的10点，我差不多也可以走了。因为酒吧有专门聘请的管理人员，我并不需要在营业时间里都待在酒吧。我想去护城河边坐坐，在身边的朋友陆续离开后，我多少感到孤独，而那条护城河就是解救孤独的地方。在那里抽上一支烟，看着水波流动的河面，会忘记许多的事情。第166章，开着那辆奥拓，穿破夜的束缚之后，我终于来到了护城河边。还是那个熟悉的河段，却只有自己孤身一人。这也没什么，我早已经习惯了在这里的孤独，也不孤独，至少还有烟，还有那些光秃了的树木，以及一阵阵吹过的冷风。从口袋掏出烟盒，抽上一支烟放进嘴里，反复摸着自己的口袋，才惊觉火机被我忘在酒吧的桌子上了。我有些懊恼，却又不值得为了点上一支烟大费周折地从郊外开车进市区买上一支火机。可是没有了烟的陪伴，我便中了孤独的毒。这个时候我想起了简薇，如果他此刻在，一定会用那只蓝色的火机为我点燃香烟。可这终究是如果，此刻的他多半是不在苏州的，否则今天中午妍妍请吃饭，为什么没有他？于是我强行熄灭了对一支烟的欲望，躺在枯了的草坪上望着天空，眼睛里尽是那闪烁的繁星，心中却空白一片。此刻的护城河边真的很静，静到可以听清自己的心跳声和风吹动枯叶的声音，而我也终于不堪忍受没有烟的孤独，放声歌唱了起来，只把那包罗万象的世界唱得只剩下自己。周阳，是你吗？声音很轻，我以为是错觉，可他却已经站在了我的身边。来人不是简薇还是谁？你怎么还在苏州啊？怎么又来这儿了？我因为不可思议，一连向简薇问出了2个问题。我一直在苏州，因为广告公司已经在组建了，最近压力有点大，所以每天工作完都会来坐一会儿。我看着他，却好似错觉般的在他身上看到了一丝凄凉。毕竟一个女人每天夜半人静时孤独地坐在这人迹罕至的护城河边，是多么的孤独，比我的孤独还要孤独。我沉默了许久，才对他说道：哎，何必呢？你是在可怜我吗？我不觉得自己可怜，因为我时常把这里想象成是一幅美丽的油墨画。可你却是这幅画中最飘零的一片落叶。只要你愿意，你可以生活得很好，何必让一个广告公司成为自己的负担呢？你上次不是这么说的，你说我一定会成功，成功经营一家顶级的广告公司。那是有前提的，前提是你可以轻松一些，而不是像现在这样。现在怎么了？我每天活得很充实，来这里只是一种放松的方式，就和某些人去酒吧找消遣一样。看着他强势的模样，我不想再与他争执，于是晃了晃手中的烟，向他问道：带火了吗？借个火。简薇没有想到我这么轻易便偃旗息鼓，愣了愣，才从自己的手提包里拿出了火机，然后在寒风中帮我点燃了那支烟。我重重地吸了一口烟，又重重地吐出，这才向简薇问道：你不回上海过年吗？上海离苏州这么近，随时都可以来回的。我沉默了许久才说道：我的意思是，你爸妈对你现在做的事情是什么态度啊？那你直说就是了，干嘛要拐着弯问？彰显我的内涵，培养你的智力。
简薇看了看我，扑哧一声就笑了出来，好似在我的记忆中，自他回来以后，从来没有这么笑过。你呀，还是和从前一样的口无遮拦，让人哭笑不得。我们之间不应该再说起从前，虽然我还是那个我。我知道，因为我已经不是那个我。简薇说着，脸上已经没有了刚刚的笑容，然后带着些许的茫然看着水波流动的河面。你还没有告诉我你爸妈对你做广告公司的看法。简薇回头看着我，皱眉说道。不要再问我这个问题，我记得我和你说过，不管谁反对，我都会把这件事情当作梦想去实现的。简薇，你不觉得自己很任性吗？哼，是吗？可你想过没有，我要是不任性，当初为什么要爱上你，跟着你？否则随便爱上某某，也不会有那么多的痛苦。简薇的话让我自责且低落，此时的她已经否定了我们曾经的一切。她后悔了，后悔当初的任性，后悔那任性后承受的痛苦。你是后悔当初和我在一起了吗？是的，我从不否认，我配不上你，一切都是我的错。我低沉着声音说道，却并不是讽刺简薇，而是发自内心的自责。如果有如果，我当初一定会做一个识相的人，不和他开始这段最后撕裂了彼此的爱情。简薇却注视着我，说道：朝阳，我并没有后悔，因为我还任性着。你也没有错，错的是我。我和简薇对视着，记得刚刚我们明明说起过不谈从前，为什么此刻还说了这么多？而这对我们又有什么意义呢？只会让彼此沉溺在过去中痛苦、压抑。却不想简薇在我之前转移了话题，说道：不说这些了，说说你吧，最近酒吧经营的如何？比以前好了很多。嗯，这是预料之内的，因为你的营销手法准确地抓住了目标消费者的心理需求。不过，你前面所说的温情营销目前还没有体现出来。你是有什么想法吗？一点小建议。那些在酒吧消费的顾客，我最近有关注他们的微博，他们中间有很多因为各种原因不能回去过年，在微博上表示遗憾的。你觉得这是不是一个做温情营销的契机呢？你的意思是邀请他们到酒吧过除夕之夜，让他们在异乡也能体会到过年的气氛和家庭的温暖？对，就是这个意思。要知道，在节日的时候，人往往是最感性的，这个时候做温情营销效果也是最好的。那我们可以根据不同顾客他们家乡的特点，为他们准备合口味的年夜饭，这样的温情营销会让他们对酒吧产生强烈的归属感，后面便可以趁势转会员制经营，然后往会所型酒吧过渡。而一旦过渡成功，也就意味着酒吧转型成功，甚至已经产生品牌动力，再进一步发展，最终便可以形成品牌。我为简薇鼓掌，这是一个很精准很完整的思路，不愧出生于广告世家，他的洞察能力让我这个长期做企划工作的人都自叹不如。此刻的我有一种预感，或许这一次我真的可以彻底解决酒吧的经营问题，完成对乐瑶的承诺，然后恢复自由之身，重新选择自己的人生。只是不知道此时还在飞机之上的迷彩又是如何抉择的呢？或许他真的需要些时间去弄清楚对我的感觉，而我要做的便是给自己一点耐心，继续等待着。第167章。夜色中，我和简薇几乎停止了交流，直到我又起了抽烟的欲望，才对她说道：借个火。别抽了。我没有言语，抬头往天上看着，简薇有些不解地随我看向天空。我趁机从她手中抽过了打火机，平静地将烟点燃，悠悠地抽了起来，然后将心中那些乱七八糟的情绪
随烟雾一起吐了出来。简薇也不和我计较，双手抱着自己的膝盖，许久向我问道，朝阳，还记得我们是怎么认识的吗？记得。我说着又重重吸了一口烟，随后那初见时的画面也浮现在我的脑海中，可现在回忆起只是一场久远的梦。简薇却笑了笑对我说道，就好像是昨天发生的事情。我诧异地看着简薇，为什么一起经历爱情的两个人却对时间有着不同的认知。为了解除这个疑惑，我向简薇问道，我们在一起时什么事情让你印象比较深刻？举办校园十佳歌手比赛时你为我弹吉他伴奏，你呢？每个周末你爸爸开着大奔在学校门口接你。我的回答也不加思索，好似从那个时候开始我便有了些不舒服的情绪，但在学校时终究也没有放大那些负面的情绪，只觉得两人在一起开心就好。可现在回忆起来，那些和简薇在一起时的差距恰恰是让我最深刻的。当然也有美好的画面，但对此刻的我而言，那些美好只是一场久远的梦。简薇在我的回答中沉默，许久才对我说道，很晚了，我该回去了。路上开车慢一些。我没有开车，现在住的地方离这边很近。简薇说着已经顺着阶梯向河岸上走去，我看着她的背影，总觉得似乎有什么话没有说出来，可又不知道是什么话，随即心中有些烦闷。这个时候简薇又停下了脚步，回头对我说道，朝阳，如果除夕夜酒吧很忙的话给我打电话，我去帮忙，电话号码没换。我只是看着他，脑子里又想起了初次见面时和他要电话号码的画面，尽管他说号码没换，却也已经不是当初那个我能倒背如流的号码。回到家，我冒着严寒洗了个澡，然后习惯性地躺在床上抽着烟，想着怎么做好酒吧除夕夜的温情营销，越想思路越开，整个人便进入到兴奋的状态中，然后我便失眠了，失眠到夜里四点。我躺在床上，在百般无聊中打开了微信，浏览起自己曾经与迷彩的对话记录，因为这对我来说是一个可以排遣无聊的方式。忽然发现迷彩的微信头像换了，换成了那把我送给他的吉他，还更新了个人动态，动态里有好几张吉他的照片，另有一段附加的文字，谢谢你，我很喜欢。我笑了笑，看样子他真的很喜欢，因为他的微信里也就只更新了这一条动态。回看着我们那几百页的对话记录，这才发现我们真的已经认识了很久了，可那第一次见面时的画面却好像发生在昨天一般。我渐渐有了些倦意，电话从我的手中滑落，却又震动了起来。这夜半三更中我收到了一条微信，当即睡意全无，因为是迷彩发来的。朝阳，我到了。到了。迷彩回了个震惊的表情。国内快天亮了吧，你还没睡吗？你知道是天亮还给我发信息，故意吵我的吧？不是故意的呢，我刚下飞机。所以你是想第一时间和我报平安？那你有没有担心我？有什么好担心的，毕竟飞机是号称全世界最安全的交通工具了，美国人民欢迎你。虽然我说不担心，迷彩似乎也没有生气，回了个微笑的表情。你起来喝一杯牛奶，赶紧睡吧。我的心情忽然就起了微妙的变化，此刻他给予我的俨然就是女朋友似的关心。我不禁想到，难道等他从美国回来，我们真的会展开一段恋情吗？我真的迅速起床，用温水泡了一杯牛奶，一饮而尽后又给迷彩回了信息，喝完了拍张照片过来看看。我一点也不觉得麻烦，又将喝完的空杯子拍成照片然后发给了他，
迷彩很快回了个满意的表情。乖，赶紧睡吧。你才乖。还是你乖。我没你乖。你最乖。我们就这么隔着一万多公里的距离开始了这段无聊的对话。等等，无聊吗？不无聊，至少在我心里，我是渴望她能做一个很乖的女人，让我不必太揪心。而她呢，希望也是如此要求我的。次日醒来时已经是中午，匆匆吃了个午饭之后，便收到了 CC 的短信。她告诉我，此时她已经和罗本、乐瑶在一起了，这让我很是羡慕。毕竟他们都有人陪着，或者陪着他人，而我却要独自在苏州熬过这个除夕夜。整个下午我依旧闷在家里做着除夕夜的活动方案，直到简薇打来电话。我带着些诧异接通了电话。喂，有事吗？如果你现在有空的话，可以陪我一起去买一些公司要用到的办公设备吗？我并没有立即回应，只感觉这个事情似乎有些不妥。简薇又说道，你白天应该都有空的吧？如果白天你帮我的忙，晚上我再去酒吧帮你的忙，是不是更有效率呢？我想了想，没有拒绝简薇，因为自从 CC 离开之后，酒吧便急缺唱歌的人，如果简薇愿意的话，完全可以填补 CC 的空缺。如此看来，倒真是一件互惠互利的事情了。结束通话后不久，我便和简薇在本地的一个广场上见了面，然后分工合作，我去电脑市场采购一些电脑、投影仪之类的办公设备，简薇则去家具市场采购办公桌椅。再次见面的时候已经是黄昏，我们在路边选了一家快餐店吃起了便餐，然后我又将下午采购的成果和他交流了一下。在听完我的诉说之后，简薇面露轻松之色对我说道，正阳，谢谢你，有了你的帮忙，这效率高多了。这些天满苏州的跑，真的挺累的。哼，你可别谢我，咱们是有交换的，晚上你得到酒吧客串表演。这个很轻松的。对了，今天晚上你得用那把吉他为我伴奏。简薇的话没说完，我便傻了眼，那把他送给我的吉他已经被我用来和阿吉交换另一把吉他，然后送给迷彩了。第168章。慌乱中，我在心里飞快地思考着要怎么去回答简薇。无论我们现在是什么关系，但那把吉他终究是他送给我的，如果我说拿去换了另一把吉他，他心里多半是要不舒服的。于是我决定对他撒个谎，说撒就撒。那把吉他被 CC 带到北京去了。简薇果然一皱眉问道，带到北京去做什么？我又在谎言中撒了一个谎，罗本说要用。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你和我说过这把吉他会陪伴你终老，不会让任何人触碰。我点上一支烟，也皱眉道，你干嘛这么较真啊？一把关于吉他的承诺而已，你难道看不见情侣之间的海誓山盟到最后还奢了呢？简薇被我说得哑口无言，这番话对他而言便是那杀气。他一定还记得自己曾经在车窗上用口红写下的等待，可最后却没有和我兑现。两人的沉默中，简薇拿起筷子，低头吃着餐盒里的快餐，直到吃完也没有再说过话。我也是如此。此刻我有些明白，为什么情侣分手之后很难再做朋友，因为两人有争吵，便表示还不能释怀过去。假如其乐融融，那更证明分手后的彼此是快乐的。可曾经在一起的选择又显得是如此的错误和荒谬。再比如像我和简薇现在这般重复沉默，那就索性做一对陌生人，何必见面，何必相处。吃完这顿便餐之后，
简薇终究还是兑现了承诺，和我来到了酒吧，充当起了驻唱歌手，而酒吧也因为他的到来弥补了 CC 不在的缺憾。自始至终，我也没有去小舞台为他伴奏，而是坐在角落里准备着除夕之夜的活动方案。时间很快便到了晚上的九点，简薇唱完几首歌后从小舞台上走了下来，然后坐在我的对面休息。我让服务员为他准备了一杯牛奶，依旧将精力放在活动的方案上，而简薇也不言语，我们很有默契地将沉默进行到底，直到我手机的微信提示音响起，我当即停止了手头的工作，打开微信，果然是迷彩发来的。朝阳，我起床咯，今天费城的天气很不错。谁让你给我改姓了，我爹可不同意。你们家板爹给你起这个名字，就是希望你能像朝阳一样吧，所以我觉得没改错。行不改名，坐不改姓，我说不能改就不能改。我发完这条信息，又将注意力集中到方案上，而简薇也终于开口。朝阳，你交女朋友了吗？什么？迷彩是你现在的女朋友，你们复合了是吗？我终于抬起头看着简薇，这才想起我和迷彩在她的认知里是分分合合的，半晌我才回道，谈不上复合，算是朋友吧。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刚刚给你发信息的就是他吧。我又一次注视着他，因为不知道他是凭什么判断出信息是迷彩发给我的。你刚刚的笑容是男人在恋爱中才会有的笑容。简薇很平静地解了我的疑惑，于是我又冲她笑了笑，问道，那现在这个笑容呢？夹杂着一丝时过境迁的敷衍。难道我就这么不会隐藏自己的情绪吗？不是你不会隐藏自己的情绪，而是有些情绪根本就不需要隐藏。我刚准备应简薇的话，迷彩的信息却又回了过来，于是我暂时搁浅与简薇的交流，打开了迷彩的回信。从来没觉得你是个行不改名坐不更姓的人，所以朝阳我叫定了。行啊，怎么爽你怎么叫，反正你现在在美国，我也不能用意念去灭了你。发完信息将手机放在一边，这才向简薇问道，你刚刚说什么？简薇看着我摇了摇头，示意不是特别重要的话题，然后又向小舞台走去，继续为顾客们唱着歌。而我这才意识到自己因为迷彩的信息而冷落了他。我随即疑惑，难道我对爱情的感觉真的已经转移了吗？我又假设出一个情景，如果简薇回国后没有和向晨在一起，依旧是独自一人，我现在又是什么情绪呢？当这个假设在我心中越来越立体的时候，我的心顿时就躁动了起来。我想，我无法释然和忘怀，所以现在这看上去的放下，只是因为我们中间多了一个向晨。我不可能再去为了那曾经的爱情做些什么，倒不如学会遗忘，学会将简薇当成一个普通朋友。而事实证明，我快要做到了，所以我更应该为自己感到高兴，也为简薇感到高兴，至少在面对向晨的时候，我是无愧于心的。简薇在11点多钟的时候离开了酒吧，而一直到打烊前，迷彩也没有再回我的微信，可能是因为我把话题弄得过于无聊。回到住处，就在我已经放弃等待迷彩的回信时，他却又给我发了一条信息。你今天的工作做完了吧？对，已经到家了。最近天气干燥，你记得给阳台上的那些植物浇些水。嗯，我这就去浇。我一只手拿着喷壶帮植被浇着水，一只手拿着手机等待迷彩的回信。你今年在哪里过年？哎，徐州是回不去了，就待在苏州吧。为什么不能回徐州？是不是你妈妈还在生你的气？倒不是生气，他说我要找不到一个比小允姑娘更靠谱的女朋友，就别回去。你说说看，我到哪儿找去？毕竟现在靠谱的姑娘不多。迷彩过了很久才回了我的信息。
那就还去找你的小雨姑娘呗，毕竟她在你的眼里是那么的靠谱。我拎着喷壶从阳台的这边走到那边，如此反复也没有想出怎么去回迷彩的这条信息，因为我隐隐在这条信息里感觉到了醋味，可又不想自作多情，却不想这个时候迷彩又发来一条微信：你怎么不回了？印象中这是他第一次发信息问我怎么不回了，若是从前他发完一条信息，我就是一整天也不回，他也不会追着问的，于是我更加不知道怎么去回了。半晌终于回了一条信息：因为我在帮植物浇水啊。然后便陷入到忐忑的等待中，心中希望这个理由能让自己蒙混过关。第169章，我放下手中的喷水壶，然后坐在阳台的小板凳上，从口袋里摸出一根烟叼在嘴里却不点燃，然后盯着手机屏幕等待着迷彩的回信。哦，那你浇完水了就回答我的问题吧。果然还是没能蒙混过关，我掏出打火机啪的一声将指尖的烟点燃，然后在烟雾中眯着眼睛挠了挠头，终于回道：哎，我纳闷了，他靠不靠谱和你有关系吗？和我当然没关系，只是不想看到你一个人在苏州孤独而已。迷彩这冠冕堂皇的回答让我嗤之以鼻，当即给他回了信息：谁生来不孤独，陪着我们的永远就那一个太阳一个月亮，有时冷有时热的风。那些花花草草呢？他们也在陪着你的啊。不对，所谓花花草草只是麻痹你的幌子，因为他们总有一天会枯萎，最后还是只剩下你一个人孤独。那要怎样才会不孤独呢？孤独是人的宿命。迷彩回了一个大哭的表情：我不想孤独。哼，我们生来就是孤独。朝阳，快别这么说了，想想真的很孤独。你的孤独算什么？至少还有那么多人喜欢你恋着你。难道你的孤独很孤独吗？不知道，但曾经孤独到一个人睡在桥洞里，听着来往船只的汽笛轰鸣声，一个人在星空和夜里与那偌大的城市说声晚安。发完这条信息，我重重地吸了一口烟，又回想起那身无分文待在上海的日子，为了等待被家人困住的简薇，真的住过桥洞，拥抱着那把弹着孤独的吉他，所以孤独对我来说又算是什么？只是经历岁月后留下的一段代码而已。许久，迷彩才回了我的信息：一定会有一个女人永远陪着你，让你不再孤独，她自己也不会孤独。我盯着这条信息看了很久，大脑里涌现出无数个因为和这个女人在一起而迸发的绚烂画面。于是我想问迷彩：你是否就是这个永远陪着我的女人？可终究只是回道：困了，睡了。结束了和迷彩的微信交流，我躺在床上，习惯性的点着烟，想着心思。想来人就是孤独的，比如我和简薇，在毕业后费尽心思的在一起，自以为不孤独了，可最后还是分了手，把孤独扔给了对方，却不愿意再想起那些在一起时不孤独的日子。唉，既然活得如此孤独，为何又要停留在这个世界上呢？再想想也就明白了，毕竟那天空的城池也就只有一座，又怎么能装下那所有孤独的人呢？我又想起了迷彩，假如有了他的陪伴，我们是否可以安慰彼此的孤独呢？我想是可以的，只要想起他在我的身边，哪怕什么也不说，什么也不做，心里也是充实的，因为他的善良美丽已经化为温暖，驱赶了那所有的孤独。时间又往前穿行了一个星期，此时离除夕夜仅仅只剩下了三天，
而在这过去的一个星期里，孤独贯穿始终地陪伴着我。就连方圆严严夫妇都已经回方圆的老家过年了，至于迷彩也没有再联系过。准确说是我联系了他，可他却没有回复，我当然也没有再纠缠他。而昨天晚上忙碌过后的我，曾带着孤独去了护城河边，也未能再遇到简薇，所以连他也已经离开了苏州。于此时的我而言，苏州变成了一座空城。在这座空城里，有一条装满了孤独的河流，我纵身跳进去，从东面游到西面，如此反复，却没有一个在岸边呼唤我、指引我上岸的女子。此时已经是夜里的十点，出了酒吧的门，我照例做了个深呼吸，搓了搓有些冰凉的手，然后抽出一支烟给自己点上，等抽完这根烟，也就预示着今天一天的工作结束了。只抽了两口，眼睛忽然被一双温热的手蒙住，然后便听到了那熟悉的声音。朝阳，猜猜我是谁啊？别闹。我说着拿开了他的手，乐瑶从身后绕到我的面前，微笑地向我问道。惊喜吗，朝阳？我当然有惊喜的感觉，但还是保持镇定地问道。你怎么回苏州了？C.C. 陪着罗本，我就不打扰他们了。再说你为了酒吧要忙到除夕，我能不回来帮忙吗？哼，总算还有点良心。这可不是良心，是惦记着你。剧组刚放假，我就马不停蹄地飞回来了。乐瑶拽着我的胳膊说道，看上去心情要比上一次回来好多了。我掐灭掉手中的烟，又顺带着拿掉了乐瑶挽住我的手。乐瑶并不在意，依然是快乐的腔调向我问道。吃饭了吗？回去煮面吃。这么可怜呀，你还是别吃面了，我请你吃大餐。你现在这可是暴发户的嘴脸啊。能有幸请你吃一顿大餐，我一点也不介意摆一次暴发户的嘴脸。那行，准备好银子，我想去啃鸭脖子。瞧你这点出息。路边的长椅上，我手持一袋热乎的馒头，乐瑶则帮我拿着鸭脖子，我们紧挨着彼此坐着，我吃一口馒头又啃一口鸭脖子，只觉得这就是生活，我所希望的生活，至少此刻的我是不孤独的。喝口茶，别噎着了。乐瑶说着将手中的茶递给了我，我一边喝一边感叹道，我这可是太上皇的生活呀，竟然有个大明星伺候着。我是女明星，我只崇拜你。操，挤兑我呢？一个把啃鸭脖子当乐趣的人，有什么值得你崇拜的？如果你愿意，我很乐意陪你啃鸭脖子的呀。我张开方便袋看了看，只剩下两根鸭脖子，随即和乐瑶开玩笑说道，就两根了，你愿意陪我啃，我还不乐意给你啃呢。乐瑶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从袋子里抓起一根鸭脖子，飞快地咬了一口，然后得意地看着我。我当即从口袋里拿出手机，将他抓着鸭脖子满手油腻的模样拍了下来，向他问道，你有偶像包袱吗？当然有，我是偶像兼实力派的。我将拍好的照片给他看，又笑道，就冲你的偶像包袱，这张照片要是以后卖给什么娱乐报刊准赚。切，你魏先生的水平越来越差了。乐瑶说着用抓着鸭脖子的手搂住我的肩膀，拿出手机与我来了一张合照，然后就要发到自己的微博上，我赶忙制止。嘿，你别，贵圈贼乱，我可不想和你传绯闻。那你还觉得刚刚拍的那张照片能威胁到我吗？不能，我们之间的较量已经不是一个级别的了。你最近都在喝脑白金大补吧？乐瑶一愣，反应了过来，然后将满是油腻的手往我脸上抹来。朝阳，你可真损！我一边躲一边严肃地训斥他：“别闹，小心操你啊！”操吧，操吧！嬉闹间，我的手机微信提示音又响了起来，我知道一定是好几天不联系的迷彩发来的。因为只有他发来的信息，
我设置了铃声提醒。第170章，我一只手夹住乐瑶的肩膀不让她靠近我，另一只手从口袋里拿出了手机，然后打开了微信。这几天过得孤独吗？我心里想到，前面给你发信息你不理我，我也过会儿再理你，毕竟身边还有乐瑶，冷落了不好，于是又将手机放回了口袋里。这个时候乐瑶已经不愿意再和我闹腾，从手提包里拿出了湿巾对我说道，手给我，我自己擦就行。乐瑶却不理会我的拒绝，将我的手拉了过去，用湿巾擦掉了手上的油腻，这才又拿出另一片湿巾也擦掉了自己手上的油腻。他将擦过手的湿巾扔进了垃圾箱后，便轻易地挽住了我的胳膊。这一次我并没有甩开他，疑惑地问道，我记得你上次回来的时候还和我保持着距离呢，怎么现在又勾勾搭搭的了？那天有罗本和 CC 在，所以你就端着？只有和你在一起时我才会拿下面具，难道你不想看到一个最真实的我吗？ CC 和罗本又不是外人，不至于。至于？乐瑶皱着眉，语气说得很重。我盯着他看了好一会儿，也不愿意和他较真，便转移话题问道，你酒店找好了吗？先别管酒店，你再陪我一会儿。行吧，可咱们也不能就这么在街上傻转着吧。我们去看火车。我抬头看了看天空，一颗闪烁的星也没有，空气又是这么的湿冷，弄不好待会儿会有一场雨，也可能是雪，便拒绝道，别了吧，这天要变了。我不管，我想去。找个理由说服我，要不然就给我找酒店休息去。乐瑶低着头许久才轻声说道，你知道我在北极过的是什么生活吗？每天在迷离场中沉沉浮浮，每天穿梭在各种会所里应付着一个个饭局，每天都觉得心中那根紧绷的弦要被生生扯断，太累了，真的太累了。只有和你在一起时才是安静的，才觉得自己像自己。朝阳，体谅我一些，不要拒绝这么一个对你来说很简单，对我来说却无比珍贵的要求，好吗？看着他期盼的眼神，我心中不忍，做了个深呼吸，然后拉住了他的手，高喊道，唉，走吧，忘了他妈的名利场，忘了他妈的要来的雨，我们看火车去。我就这么拉着乐瑶迎着寒风向路边停着的车子奔去。还是很久前我和乐瑶坐过的那段铁轨边上，只是如今的风吹得更冷了，而驶过的火车也因为临近过年不再轻便，我们好似看到了车厢里不断散发出的归乡的迫切。乐瑶躺在了我的腿上，我不忍推开她，却将自己的外套披在了她的身上。朝阳，听着铁轨的声音，我多想在这里睡上一觉。我也想睡，可就是风大了点，我们别坐太久行吗？我知道美好的时光总是短暂的。我轻声叹息，心中想的却是人生的无奈，哪怕这段铁轨旁的风光再美好，终究不能让我们温饱，我们还要为了生活继续奔忙。伴随着火车驶过铁轨的声音，两人陷入到沉默中。我甚至以为乐瑶已经睡了过去，他却从手提包里拿出一叠文件递给我说道，这是酒吧的股份转让合同，我想转让 50% 的股份给你。我愣了一愣，却没有从他手中接过合同，终于摇了摇头说道，乐瑶，我不要你的股份，对于酒吧完全只是出于朋友间的帮忙，等酒吧经营好转后，
或许我还会回徐州。乐瑶离开我的身体，坐了起来，很不理解地问道：为什么？为了另一种生活。可是我想补偿你。我不需要补偿。乐瑶低着头，许久才语气低落地说道：我知道我补偿不了你，你为了我甚至丢掉了一个愿意与你结婚的女人和稳定的生活。不要说这些了，都已经是过去的事了。我们都得抬头往前看，对吗？我相信你会在演艺圈越走越远，也相信你会祝福我越过越好。我当然会祝福你，甚至怨恨自己不能以身相许。你可别以身相许，我这个人低调惯了，可不敢高调的娶一个未来的大明星，怕闪光灯把我闪晕。乐瑶只是看了看我，却没有回应，抬手将手中的股份转让合同扔在了风中，然后又躺在了我的腿上。而片刻之后，雨真的落了下来，可他却绝口不提要离去的话。我的头发已经被雨水淋湿，而乐瑶的裤脚上也已经有了一片水渍。我们真的不该再待在这里了。我终于推了推蜷缩在我腿上的乐瑶：走吧，再淋下去我俩都得着凉，这要来的除夕夜我可不想打着喷嚏过。我不想住酒店，我要去你那儿住。说过了，做朋友你就不应该去我那里住。我说去你那里住，又不是说去让你睡，住沙发也行啊。不行，我怕自己把持不住。我坚决地拒绝，毕竟她要比一般的女人漂亮太多，毕竟我是一个有正常需求的男人。为什么把持不住？你不是和迷彩也住在一起过吗？我愣了一愣，才发现自己的确没有对迷彩产生过这种心思，却不是因为她没有魅力，而是过于完美，完美到不忍亵渎。但乐瑶却不同，毕竟我们曾经发生过关系，假如有孤男寡女同处一室的机会，便很难去克制。这时乐瑶抚在我耳边小声地说道：我来大姨妈了，你一定不会这么禽兽的。吹牛逼，不信。我要能证明我来大姨妈了，你是不是就让我过去住？朝阳，真的没有骗你，这会儿好像还有点痛经。无处不在的演技呀。你摸摸我的额头。我伸手摸了摸乐瑶的额头，真的好像有冷汗，但还是半信半疑地问道：不会是雨水吧？你就这么不信任我吗？我一直闷在你的外套里，雨水哪里淋得进来？我倍感无奈，却更担心他的身体，心想反正迷彩也不在，就让乐瑶去住他的房间，而我也能给他煮上一碗红糖水，省得他在酒店里无依无靠的。终于带着乐瑶回到了住的小区，我背着他向楼上爬着。朝阳，这就是你一直住着的地方啊？虽然破了些，但是有它的内涵。以前就想来参观参观，你都不肯给我机会，今天总算如愿了。你可别这么说，要不然我又得觉得你是刻意的，根本就没有大姨妈痛经这回事儿。说话间，我已经背着乐瑶来到了五楼，然后咳嗽了一声，让楼道的感应灯亮了起来。就在我准备从口袋里掏出钥匙时，门却忽然的被打开，我惊得张开了嘴，眼前站着的竟然是迷彩，他从美国回来了。第171章，迷彩原本带喜悦的表情，霎时转冷，他看着我，气氛在彼此的沉默中越来越僵硬。我终于在窘迫中打破了沉默：你回来了，怎么也不给我打个电话呀？迷彩没有理会我的疑惑，却看着乐瑶向我问道：他怎么了？
我这才想起将乐瑶从背上放下来，挤出笑容对迷彩说道，她的身体有些不舒服。哦，那进来吧。我和乐瑶刚进了屋子，迷彩却拿着自己的手提包离开了。这个突如其来的举动让我有些发愣。乐瑶推了推我说道，还不快去追，等他上车了你就追不上了。哦，我回过了神，随即撒开腿向屋外跑去。等我跑到楼下时，迷彩也刚到楼下，但是他的手上已经拿着车钥匙。总算我临危不乱，没有拖拽他，却一把将他手中的车钥匙给抽了过来，然后紧紧地攥在手中，这样他就走不掉了。果然他停下了脚步看着我，表情却平静的有些发冷。我摸了摸鼻尖，又挤出笑容，你回来了应该给我打个电话的。微信都不回还打什么电话。我这才想起迷彩那条被我暂时放置的微信，此刻想来难怪他会问我这几天过得孤独吗，如果我告诉他孤独，想必他会给我一个惊喜，可这扯淡的自己却生生篡改了原先的剧本。车钥匙还给我。迷彩的言语依旧很冷，我并不理会，当即将车钥匙塞进了衣服最里层的口袋里，然后将拉链拉上捂得严严实实，他要不把我的衣服撕烂休想拿到车钥匙。此时我心里巴不得他能骂我一句臭无赖，可他却只是皱了皱眉，然后转身向小区外走去。此时的雨不大，但足够淋湿我们。我一路跟随迷彩，与他拉扯了数次，最后将他拖到一个店铺的屋檐下，双手摁着墙壁，将他堵在自己的怀里。朝阳，你到底想干嘛？就是不想让你走。去哪里是我的自由，你再不让开，我打电话报警了。这鸡毛蒜皮的事情值得你报警吗？就算警察叔叔来了，也只是当作小两口子闹家庭矛盾。我不想听你臭贫。你不就是要报警吗？报去，我帮你报。我说着从口袋里拿出手机，然后摁出了110递给迷彩。按呀，只要你摁个拨号键，这人民警察分分钟就来把我当烂白菜给收拾了。却不想迷彩真的从我手中将电话接了过去，然后摁下了拨号键。我一把又从迷彩的手中将手机给抽了回来，然后挂断，怒道，哎，不是我怎么你了，你就真的要把我往局子里送啊？号码是你拨的，手机也是你递给我的，你现在又冲我发什么脾气？我那是装腔作势，你看不出来吗？不，还是你觉得我孤独，哎，打算找一帮警察叔叔陪我过除夕夜啊？你会孤独吗？分分钟有女人陪着你，还说什么一个人孤独到睡桥洞，装可怜吗？博同情吗？哼，也就只有我这个傻子会信你的鬼话连篇。他的话让我心中莫名一疼，也终于明白他提前从美国回来是为了拯救我的孤独。我终于低声向他解释，别生气了好吗？乐瑶今天晚上刚回来，然后来了例假，有些痛经，我才带她回了住处的。是吗？我记得我来例假的时候让你去买一包那个，你也不愿意的。发现自己真的挺可笑的，把所有的事情都建立在自以为是的基础上。我的思维忽然就停滞了，无法再进行二次解释，而迷彩也终于丢掉了耐心，重重推开了我向路边跑去，伸手拦了一辆出租车。我回过神，拔腿向他追去，然后再一次拉住了他，不想让他就这么离开。出租车司机看到我们的拉扯，随即从车上走了下来，来到我面前训斥道，小伙子，现在可是法治社会，你不好这么和一个姑娘闹的啊。我警告你别多管闲事，没看出来我们是小两口子吗？我依旧拉扯着迷彩，瞪着司机说道。司机带着疑惑向迷彩求证，姑娘，你和这个小伙子是两口子吗？废话，就冲我们这郎才女貌的般配样，不是小两口子是什么？司机师傅，你别听他胡说。司机一副了然的表情，一边拿出电话一边说道，这事好办，咱们报警解决。我操，你敢报警我他妈砸烂你的车。嘿，你个小兔崽子，你砸一个试试，我这暴脾气。
我当即就松开了迷彩，顺路从路边捡了块板砖向他的车走去。迷彩拉住了我，怒道：朝阳，你这是要干嘛？姑娘，你松开的，我开了这么多年出租车，什么牛逼的人没见过呀？今天我倒要看看这小兔崽子有多横。我停下脚步对迷彩说道：听到没，他骂我小兔崽子，你松开我，让我去砸了他那破车。迷彩却将我拉得更紧了，言语间已经到了不能忍受的极限。你不要再发疯了好不好？我呼的就扔掉了手上的板砖，随即将迷彩搂在怀里，对还在瞪眼的司机说道：大哥，首先我得认可您的暴脾气，然后再和您说道说道，我毕竟也是个受过高等教育的良好青年啊，绝对不会真的去砸您的车。我相信以您这120向上的智商，肯定已经看明白了，要不是自个儿的亲媳妇儿，她能这么劝我吗？所以我们真的只是闹了点家庭小矛盾啊，这小夫妻床头打架床尾和的，您就高抬贵手，别掺和了，成吗？司机看了看我，终于语气缓和了些。这话还算中听。我趁势从口袋的钱包中抽出了50块钱递给他，说道：耽误您跑车了，这算打车费，您拿去买烟抽。司机没有接，冲我挥了挥手：钱就算了，古人云宁拆十座庙不毁一桩婚，这事儿我就不掺和了。大哥，你们的哥不愧是苏州的城市名片，热情大度还通情理。我赶忙竖起大拇指赞道。司机拍了拍我的肩膀，与我一笑泯恩仇，临走时又对我说道：小伙子，你媳妇这么俏，有点脾气也正常，你让着点多哄哄，看得出来他还是蛮紧张你的。我回头看了看迷彩，后言笑道：嘿，自己的男人能不紧张吗？司机笑着摇了摇头，随即向自己的车走去，很快便开车消失在我们的视线中，现场又一次只剩下我和迷彩。第171章，迷彩原本带喜悦的表情霎时转冷，他看着我，气氛在彼此的沉默中越来越僵硬。我终于在窘迫中打破了沉默：你回来了，怎么也不给我打个电话呀？迷彩没有理会我的疑惑，却看着乐瑶向我问道：他怎么了？我这才想起将乐瑶从背上放下来，挤出笑容对迷彩说道：他的身体有些不舒服。哦，那进来吧。我和乐瑶刚进了屋子，迷彩却拿着自己的手提包离开了。这个突如其来的举动让我有些发愣。乐瑶推了推我说道：还不快去追，等他上车了你就追不上了。哦，我回过了神，随即撒开腿向屋外跑去。等我跑到楼下时，迷彩也刚到楼下，但是他的手上已经拿着车钥匙。总算我临危不乱，没有拖拽他，却一把将他手中的车钥匙给抽了过来，然后紧紧地攥在手中，这样他就走不掉了。果然他停下了脚步看着我，表情却平静得有些发冷。我摸了摸鼻尖，又挤出笑容：你回来了应该给我打个电话的。微信都不回还打什么电话？我这才想起迷彩那条被我暂时放置的微信，此刻想来，难怪他会问我这几天过得孤独吗？如果我告诉他孤独，想必他会给我一个惊喜，可这扯淡的自己却生生篡改了原先的剧本。车钥匙还给我。迷彩的言语依旧很冷，我并不理会，当即将车钥匙塞进了衣服最里层的口袋里，然后将拉链拉上，捂得严严实实，他要不把我的衣服撕烂，休想拿到车钥匙。此时我心里巴不得他能骂我一句臭无赖，可他却只是皱了皱眉，然后转身向小区外走去。此时的雨不大，但足够淋湿我们。我一路跟随迷彩，与他拉扯了数次，
最后将他拖到一个店铺的屋檐下，双手摁着墙壁，将他堵在自己的怀里。朝阳，你到底想干嘛？就是不想让你走。去哪里是我的自由，你再不让开，我打电话报警了。这鸡毛蒜皮的事情值得你报警吗？就算警察叔叔来了，也只是当作小两口子闹家庭矛盾。我不想听你臭贫。你不就是要报警吗？报去，我帮你报。我说着从口袋里拿出手机，然后摁出了110递给迷彩。按呀，只要你摁个拨号键，这人民警察分分钟就来把我当烂白菜给收拾了。却不想迷彩真的从我手中将电话接了过去，然后按下了拨号键。我一把又从迷彩的手中将手机给抽了回来，然后挂断，怒道：哎，不是我怎么你了？你就真的要把我往局子里送啊？号码是你拨的，手机也是你递给我的，你现在又冲我发什么脾气？我那是装腔作势，你看不出来吗？不，还是你觉得我孤独？哎，打算找一帮警察叔叔陪我过除夕夜啊？你会孤独吗？分分钟有女人陪着你，还说什么一个人孤独到睡桥洞，装可怜吗？博同情吗？哼，也就只有我这个傻子会信你的鬼话连篇。他的话让我心中莫名一疼，也终于明白他提前从美国回来是为了拯救我的孤独。我终于低声向他解释：别生气了好吗？乐瑶今天晚上刚回来，然后来了例假，有些痛经，我才带她回了住处的。是吗？我记得我来例假的时候让你去买一包那个，你也不愿意的。发现自己真的挺可笑的，把所有的事情都建立在自以为是的基础上。我的思维忽然就停滞了，无法再进行二次解释，而迷彩也终于丢掉了耐心，重重推开了我，向路边跑去，伸手拦了一辆出租车。我回过神，拔腿向他追去，然后再一次拉住了他，不想让他就这么离开。出租车司机看到我们的拉扯，随即从车上走了下来，来到我面前训斥道：小伙子，现在可是法治社会，你不好这么和一个姑娘闹的啊。我警告你别多管闲事，没看出来我们是小两口子吗？我依旧拉扯着迷彩，瞪着司机说道。司机带着疑惑向迷彩求证：姑娘，你和这个小伙子是两口子吗？废话，就冲我们这郎才女貌的般配样，不是小两口子是什么？司机师傅，你别听他胡说。司机一副了然的表情，一边拿出电话一边说道：这事好办，咱们报警解决。我操，你敢报警我他妈砸烂你的车。嘿，你个小兔崽子，你砸一个试试。我这暴脾气。我当即就松开了迷彩，顺路从路边捡了块板砖向他的车走去。迷彩拉住了我，怒道：朝阳，你这是要干嘛？姑娘，你松开他，我开了这么多年出租车，什么牛逼的人没见过呀？今天我倒要看看这小兔崽子有多横。我停下脚步对迷彩说道：听到没，他骂我小兔崽子，你松开我，让我去砸了他那破车。迷彩却将我拉得更紧了，言语间已经到了不能忍受的极限。你不要再发疯了好不好？我忽的就扔掉了手上的板砖，随即将迷彩搂在怀里，对还在瞪眼的司机说道：大哥，首先我得认可您的暴脾气，然后再和您说道说道，我毕竟也是个受过高等教育的良好青年啊，绝对不会真的去砸您的车。我相信以您这120向上的智商，肯定已经看明白了，要不是自个儿的亲媳妇儿，她能这么劝我吗？所以我们真的只是闹了点家庭小矛盾啊，这小夫妻床头打架床尾和的，您就高抬贵手别掺和了，成吗？司机看了看我，终于语气缓和了些。这话还算中听。我趁势从口袋的钱包中抽出了50块钱递给他说道：耽误您跑车了，这算打车费，您拿去买烟抽。司机没有接，冲我挥了挥手：钱就算了，古人云宁拆十座庙不毁一桩婚，这事儿我就不掺和了。大哥，你们的哥不愧是苏州的城市名片，热情大度还通情理。我赶忙竖起大拇指赞道。司机拍了拍我的肩膀，与我一笑泯恩仇，
临走时又对我说道：小伙子，你媳妇这么俏，有点脾气也正常，你让着点多哄哄，看得出来她还是蛮紧张你的。我回头看了看迷彩，后言笑道：嘿，自己的男人能不紧张吗？司机笑着摇了摇头，随即向自己的车走去，很快便开车消失在我们的视线中，现场又一次只剩下我和迷彩。第172章，我转身看着迷彩，带着些许得意说道：嗨，见识到我的手段了吧，我劝你赶紧断了打车的念头啊，来一个的哥，我如法炮制的弄走一个。迷彩没有理会我，转身带着倔强又走在了风雨中。我心中叹息，但还是跟上了他的脚步，也下定决心就这么一直跟着他，去哪儿我就去哪儿。我们就这么将一条街走到了尽头，迷彩忽然停下了脚步，跟在他后面的我来不及克服惯性，直直地撞在了他的身上，两人同时一个踉跄，却庆幸都不曾跌倒。我有点尴尬地看着他，他似乎已经不胜折磨，问道：你到底还要跟多久？你走多久我就跟多久。你不觉得自己很烦吗？不觉得，我只觉得我们之间一定有误会。迷彩并不理会我所说的误会，问道：你知道现在的温度吗？-5°。你还知道-5°啊？请你不要再缠着我了，我现在真的很冷，只想回去睡觉。那我也去你那边。你怎么好意思提得出来呢？占了我那间老房子，还想再去强占我的另一套房子吗？去陪着你那个来例假的朋友吧，我觉得他更需要你。我走了，不要再缠着我了。我依旧惯性的想跟着他，他又转身对我说道：朝阳，现在是-5°。从他嘴里说出的-5°好似冰冻了我的四肢，就这么僵在了原地，然后无力的看着他走到街边，最后乘出租车离开。重重一叹息，从烟盒里抽出一支烟，手却在这-5°的夜里冻僵，然后夹不住那一支烟，从手中滑落。又一声叹息，这才转身走在了来时的路上。回到了那个老屋子，却不想在茶几上看到了一张便条，是乐瑶留下的。朝阳，我又给你惹麻烦了，真的很抱歉，我去住酒店了。我哭笑不得，此刻不正验证了人生来就是孤独的吗？最后在这-5° 的夜里，留在这间屋子中的只有我自己。一个人独自在沙发上坐了很久，这才从口袋里拿出手机给乐瑶发了一条信息，提醒她睡觉的时候不要着凉，毕竟还来着例假，身子又比一般的女人虚弱很多。很快乐瑶便回了信息：嗯，不会着凉的。对了，迷彩呢？你追到他了吗？你知道今天夜里的温度吗？-5°。是啊，所以我也不能在这样的夜里死缠着他吧。乐瑶发了个可怜的表情。对不起啊，我也不知道他突然回来。别说对不起，毕竟我们现在也没有什么，我和他也没有什么。可是你不能否认自己喜欢他吧？而且听 CC 说他去美国了，突然赶回来也是为了给你惊喜吧。我用冰冷的手重重地从疲倦的脸上抹过，这才回了信息：哎，就当好事多磨呗。很久过去，乐瑶也没有再回我的信息。茫然中的我终于去卫生间弄了一盆热水泡着脚，依然犹豫着要不要给迷彩打个电话。如果不能解除刚刚的误会，就好像梗卡在我的喉咙里一般。终于下定决心给他拨电话时，手机却突然响了起来，下意识以为是迷彩打来的，拿起才发现是板爹。我接通了电话，带着一丝忐忑问道：板爹，
你这么晚打电话，该不是要说什么大事吧？这马上就要过年了，你回来吗？板爹的语气依旧没有一丝感情色彩，也听不出他是希望我回去还是不希望。沉默了半天，终于试探着问道：我回去不会给你们添堵吧？你这说的是什么话？板爹，你该不是不知道前些天我妈给我打电话的事吧？知道。那你知道她让我找一个比小雨还靠谱的姑娘才回家吗？这事儿我真不觉得她是和我说笑的。那你顺她心找一个啊。哎，不是，您当这靠谱的姑娘是商品啊，说找就找得到啊。上次不是让你把小米带回家过年的吗？我有些烦闷地挠了挠脑袋，要是没有今天这事儿，说不定还真能和迷彩一起回徐州过年。可现在活活被我给弄砸了，再加上迷彩这不好琢磨的脾气，天知道我要多久才能让他释然。于是我叹息道：哎，您是我爹，我就不瞒着您了啊，这小米同志啊，现在正和我置气呢。你是不是又犯了什么婚？哎，这天地良心啊，真没有，就是一点误会，可他死活不愿意听我解释呀。您说这算是靠谱的姑娘吗？啊，身上公主病就太重。人家是一个无依无靠的姑娘，感情上缺乏安全感很正常，你要有点耐心。被这么一训，我觉得板爹说的也不错，又改口道：好吧，您说的有道理，其实他有时候也挺不错，挺靠谱的。肯定比你靠谱。我被说的有些尴尬，想来还真是，我要不和别的女人扯上关系，真就没有今天晚上的事情。越想越觉得自己不应该，便向板爹求助道：哎，板爹，那您说我该怎么办啊？多拿出点诚意，加倍的耐心。好吧，我知道了，我一定争取在年初一把他给带回徐州过年去。我妈那边你也得替我担着点啊。不管是小允还是小米，你妈只希望你能把日子过好，以后自己少犯浑，知道吗？您说的是，以后我每天照一遍镜子，提醒自己做一个稳重靠谱的人。结束了和板爹的对话，我又站在迷彩的角度重新审视今天的事件，越想越替他感到委屈，终于咬着牙做了一个疯狂的决定。我要在这零下五度的夜里拿出绝对的诚意和毅力，在他住的那个小区死守着，直到他能释怀今天晚上的事情。我就这么顶着严寒驱车向迷彩住的那个豪华小区驶去，然后又给他发了微信，告诉他我在小区外面等他，直到他愿意出来。为了表现自己的诚意，我并没有待在车子里，而是踱着碎步在小区传达室的走廊里等着他，可他却迟迟没有回信息表个态。我心里泛起了嘀咕，害怕他已经休息没有看到这条信息，又害怕他是在考验我的诚意，于是在这天寒地冻中愈发的纠结了起来。我冻得瑟瑟发抖，终于按耐不住想给他打个电话，弄清楚此时的他到底是什么状态。如果他不接，多半是睡着了，如果拒接，可能就是在考验我。我只要保持耐心继续等下去，他一定不会眼睁睁地看着我冻死在这零下五度的夜里，毕竟我觉得他还是有点喜欢我的，虽然我不那么靠谱。第173章，我在忐忑中拨打了迷彩的电话，又在瞬间陷入到了绝望中，因为电话那头传来的是已经关机的语音提示，这代表着什么？迷彩一定已经睡了，我的心中弥漫着一种说不出的绝望，只感觉自己被撕裂了，扔在这毫无感情的冷雨夜中。手指微颤地从口袋里抽出一支烟，冻僵了的手按了数次打火机，才终于窜出一丝散发着温柔的火苗，却又转眼被一阵无端吹来的风给扑灭。
我心中躁狂，抬手将烟扔在了地上，又无奈的苦笑，为什么越想念他，他却越来越远？冷雨夜里，我缩在墙角，却仍被那一阵阵湿冷的风切割着。我一阵阵发抖，于是又想抽烟，却发现烟盒里已经没有了烟。弯下腰，将扔在地上的那支烟又捡了起来，吹掉了上面的灰尘，努力了数次，终于又嗅到了那安慰我的烟草味。我有些失了神，只是麻木地吞吐着烟雾，却又不想离开。至少之前我已经对迷彩有所承诺，我说一直会等到他愿意出来为止，却没有想起他可能在收到那条微信前就已经关了机。时间在流逝，我双手交叉着放在身体前，不停地踱着步子驱赶寒冷。记忆中苏州好似已经很久没有出现过这么冷的天气了。传达室的门被打开，从里面走出来一个中年的门卫，他向我问道，小伙子，看你在外面站很久了，是在等人吗？是啊，大哥。进来等吧，屋里有暖气。没事，大哥，在屋里怕他出来看不到我。哎呀，赶紧进来吧，南方的湿冷不比北方，这零下五度的低温是要冻死人的。大哥，很谢谢您，不过真没事啊，我年轻扛得住。门卫大哥真是个好人，走到我身边拉着我说道，不碍的，屋里有监控，他出来你就能看到他了。刺骨的寒冷让我犹豫了一下，但这种犹豫转瞬即逝，我坚决地摇头。大哥，您给我整一杯热水就行了，我就在外面等他。门卫大哥终于松开了拉着我的手，带着些疑惑问道，是等你女朋友吧？我没有和这个热情又客气的门卫大哥信口胡诌，而是实话说道，哎，不是女朋友，您不晓得，其实我在他眼里特不靠谱，从来也没有对他做过一件正儿八经的事情，所以今天啊，想正儿八经一回，冷就冷点，只要能在他出现的第一时间看到他，心里也就热乎了，屋里那监控录像容易看走眼。我的话并没有能说服门卫大哥，他又语重心长地劝道，小伙子，住在这个小区的姑娘要么出生于大富之家，要么是企业高管，一个个普大的很，你这么傻等不一定有结果。就前些天有一个小伙子比你还会折腾，把这门口弄得像花园，气球满天飘，结果啥也没讨得好，反而落得一阵臭骂，最后灰溜溜的就跑了。听着门卫大哥有理有据的描述，我好似看到了那一幕，想想还真是，现在但凡有点姿色有点物质基础的女人，男人费尽心思也不一定能在他们那里找到尊严。我下意识地往小区内看了看，半晌笑着说道，大哥，他和那些女人不一样，可能还没看到我的信息呢，要不然一定会出来的，您让我再等等。门卫大哥终于不再劝我，叹息道，哎，你这小伙子还是真的轴啊，算了，我也不劝你了，去给你弄杯热茶吧。好嘞，谢谢大哥。看着门卫离去的背影，不禁自我疑问，为何此时的自己是如此的执着？难道真的是板爹的话敲醒了我？亦或者是突然的自我，突然的去恪守什么原则？半晌，我也未能给自己个答案，也许只是想复杂了，其实特简单，就是想他，不计后果的想他。门卫大哥给了我一杯热水，又帮我点了一支烟，于是我又在这冷雨夜里，带着越来越沉重的孤寂张望着。如果此刻他能出现在我的面前，我一定是这世界上最幸福的人，因为经历了地狱和天堂的转换，更懂那来之不易的幸福。原本滚烫的杯子已经和我的手是一样的温度了，气温好似也随着夜又降了一些，我再次颤巍了起来。门卫大哥又来到我的面前叹息道，哎，小伙子，
我是真不忍心看你站在这儿了，可这没有业主的同意也不能破例放你进去的。大哥您不用为难，就算您放我进去，我也不知道他住哪一栋楼啊。门卫大哥摘掉了自己的保安帽，挠了挠头，忽然拍着我的肩膀，语气颇激动地对我说道，嘿，小伙子，你看看是不是那个姑娘。朦胧的灯光下我看不真切，只看到一个穿着睡衣的身影向这边接近，她似乎在跑。时间一秒一秒地流逝，我终于看清了她的样子，嘴都不利索地答道，是他，就是他。我在狂喜中冲迷彩挥着手，快跑，小米同志，你跑快点。迷彩终于来到了我的面前，他在喘息，我却像在做梦，然后冲他笑。你还傻乐得出来？迷彩的语气很轻，却有些许责备。 你美得那么赏心悦目，为什么笑不出来啊？迷彩就这么看着我，眼眶却渐渐湿润，他有些哽咽。外面冷成这样，你傻不傻呀？坏了怎么办？我不语，只想抱着他，手却冻得有些僵硬。门卫大哥拉着我和迷彩说道，姑娘穿着睡衣就跑出来了，可不能在外面受凉，有话进屋说。我迈着僵硬的步子向屋内走去，却有些不太懂得看着迷彩，因为穿着棉睡衣的他看上去是来得如此匆忙，那之前他在做什么？传达室里，门卫大哥帮我和迷彩泡着热茶，迷彩拉住我的手，将他的手中的温度传给了我，又带着责备问道，你是不是从发信息的时候就已经在这里了？也就等了一会儿。这都快站一个小时了还嘴硬呢，让他进屋等他也不肯。迷彩握紧了我的手，对不起让你等了那么久，我前面关机了，后来失眠才要打开的。可是你要不要这么傻？如果我没有失眠睡了过去，你难道真的要等到明天吗？第174章。迷彩虽说我傻，却是一种责备的关心，这种关心似乎已经驱赶掉了这一个小时所承受的严寒。我笑了笑对迷彩说道，你也够傻的，穿着睡衣就出来了，一般傻大姐都爱穿着这种厚睡衣去逛街和买菜。迷彩看了看自己，指着衣服上的图案向我问道，你不觉得这衣服很好玩吗？有小熊还有小猫。哼，还真是挺有趣的。我大概手机看到你的信息就立刻出来了，要是你缺心眼儿一直不走，把你冻傻了我会有负罪感的。事实上证明我是有点缺心眼儿，不过。不过什么？你那么急着出来，绝对不是仅仅因为你所说的负罪感，而是你紧张我。迷彩看着我沉默了一会儿才说道，好吧，我承认是紧张你，所以为了不让我继续紧张，你是不是可以回去了呢？回去喝点姜汤，赶紧休息，别着凉了。哎，你不厚道啊。这怎么说？秉着人人为我我为人人的原则，这姜汤是不是该你煮给我喝呀？我可是为你煮了好几次了。可你也经常把我气得半死不活，按这个逻辑我是不是也要同样还给你？我笑了笑，没有去接迷彩的话，心里却希望他也可以时常把我气得半死不活，至少证明我们的生活还有联系。我真的不希望未来的某一天我们会沦落为陌生人，或者离开彼此的世界。这个夜迷彩终究放弃了冤冤相报，选择了人人为我我为人人，他陪我回到了那个老屋子，而我也确实是受了凉，躺在床上不停地打着喷嚏。片刻之后，迷彩为我端来了一碗他煮的姜汤，然后坐在床边看着我，可我对这碗姜汤并不太有信心。
你喝呀，都是按照你说的方法去煮的，还多加了些红糖。哦，没加毒就好。迷彩没有理会我的口无遮拦，却看着电视柜上的相框，相框里是不久前从他办公桌抽屉里偷回来的照片。朝阳，你能不能把这些照片收起来？不行，你不知道那相框是板爹亲自装上去的吧？啊？他的照片夹在书里会掉色，就用相框装上了。哦，可是你是怕自己那些嘟嘴卖萌剪刀手的模样恶心到别人吧？其实你多虑了，这个房间里除了你我基本上是不会有人来的。知道了，你爱收不收，反正恶心的是你又不是我。嗨，每天看早就恶心不到我了，放着辟邪晚上睡觉踏实。迷彩不动声色地看着我，却看得我心慌。往往他表现得越平静，心里肯定在酝酿着折磨我的想法。可没办法，我就是有点欠，就是爱和他闹。事实证明，迷彩倒真没有和我置气，只是催促道：朝阳，你现在一口气把姜汤给喝完。一口气喝完不把我嘴给烫歪了？你真的感冒了吗？姜汤不喝，还有精神笑得和鬼似的。我当即从床头的柜子上抽出一张纸巾，擤了一把鼻涕，又递到迷彩的眼前，跟他说道：你看，大鼻涕不会骗人吧？真感冒了。迷彩不言语，身子却往后仰了仰，与纸巾上的大鼻涕保持着距离。我有点无趣的将纸巾扔进了纸篓里，抱怨道：我这么恶心你，你能给点反应吗？你这样低级趣味的人，我越搭理你，你越来劲儿。你呀，赶紧把姜汤喝了，我收拾一下该睡觉了。我终于收起了那颗作祟的心，端起了已经凉了些的姜汤几口喝完，然后将碗递给迷彩。迷彩接过准备离去。等等，我看着他离去的背影喊住了他，他回眸却未笑。怎么了？我难以启齿，最终选择了一种隐晦的方式问道：有没有觉得我们之间没有想象中那么接近啊？就好比现在，虽然在一间屋子里，却……迷彩沉默了一会儿后看着我说道：也没有想象中那么遥远。我注视着他，或许他是对的，我们并不遥远，可却是一片彩色的叶子落在了一颗卑微的心上。但还是鼓足了勇气说道：年初一和我回徐州吧，那里过年会很热闹的。你上次和我说过了。你说你要去美国过年？嗯，可是我现在回来了，所以你无路可去，只有和我去徐州了。是啊是啊，我无路可去了，你收留我吧。我欣喜若狂，而他笑了笑，在我的欣喜若狂中离开，我却忘记了和他说声晚安。这没关系，因为我从来不喜欢在喜悦中说晚安，因为这会打断我的喜悦。这个夜，我做了一个梦，梦中一只彩色的蝴蝶落在了我的掌心中，如此赏心悦目，我带着贪婪注视着它，却不必担心因为捕捉后的挣扎而擦掉它美丽的色彩。它一直停留在我的掌心，许久才扇动翅膀。我抬头用目光追随着它，却忽然看到那座晶莹剔透的城池，渐渐与彩色的蝴蝶融为一体。梦中我便想明白了，也许那只彩色的蝴蝶便是那长发垂肩的女子。次日醒来时，已经快到中午，习惯性地打开手机看时间，却发现一条乐瑶发来的信息，他让我起床后给他打电话，我当即给他拨了过去，他很快便接通了电话。我问道：你有啥事啊？今天中午你约迷彩吧，我请他吃饭，再帮你解释一下昨天的事情。不用解释了，我们现在没问题。哄好了？不能算哄，但是没问题了。你是怎么做到的？我刚想回答，乐瑶却又说道：
是我多问了，如果他真的在意你，一定会原谅，这本身就是子虚乌有的误会。我沉默着，心中也觉得乐瑶说的有道理，此刻我绝对相信迷彩是在乎我的，可昨天晚上我却为什么没有表白呢？我还是有些不太过得去那道坎儿，因为一片彩色的树叶落在一颗卑微的心上，树叶暂时找到了栖息之地，可卑微的心却怕自己留不住那片彩色的叶子，因为叶子的离开只需要一阵吹过的风，除非我有能力筑起四面围墙挡住那该死的风，可现在的我够能力吗？结束了和乐瑶的通话，我还没有洗漱便点上了一支烟，坐在床上吸着，烟吸了一半，猛然又想起了乐瑶，如果我带着迷彩回徐州了，他怎么办？他是特意从北京赶回来陪着我的，我总不能让他孤身一人留在苏州吧，可也不能带着他和迷彩一起回徐州，因为这太不合适了。第175章。起床后与迷彩一起在小区外的快餐店里吃了饭，然后两人又坐在便利店门外的电动木马上，一边晃荡着一边商量回徐州过年的事宜。周阳，待会儿我们去商场买些礼物吧，这次不能再空手去你家了。迷彩坐的那辆木马已经不动了，我又帮他塞了一枚硬币才说道，不用的，我们家不种这些。不行，你待会儿一定要和我一起去。好好好，一起去，马上就去。迷彩这才笑了笑，一束中午的阳光落在她乌黑的发丝上，随风飘动，我有些失神，心想如果这个女人以后能成为我的老婆该有多好啊。失神中，手机铃声又响了起来，我从口袋里拿出了手机，这些天因为临近过年信息很多，这条信息是 CC 发来的。周阳，在干嘛呢？去电动木马玩。CC 回了一个流汗的表情。你还有心情玩啊？听明儿说初一要和你去徐州。有这事儿？那乐大万怎么办啊？你不会把他扔在苏州吧？ CC 的疑问戳到了我的烦心处，顿时没了玩的兴致，从木马上下来，又坐在了便利店前的长椅上，点上一支烟，却更不知道怎么解决这个事情。你说我该怎么办？要不你给支个招？ CC 好似在想给我支什么招，也过了半晌才回了信息。我待会儿给乐大万打个电话，看他愿不愿意回北京。好，回头你和他聊完了跟我联系。嗯。片刻之后，迷彩驱车载着我向商场驶去，我心思在 CC 和乐瑶的沟通结果上，一路上也没和迷彩说上几句话。朝阳，你有心事吗？没有啊。为了表现自己没有心思，我开始打量着迷彩，最后目光在她的衣服上定格，问道，你这外套是 Chanel 这个季度出的新款吧？嗯，好看吗？好看是好看。你继续说。你日常的开销一定很大吧？干嘛这么问？随便问问呗，有点好奇你们这类人的生活。能不能不回答？我没来得及表态，手机铃声忽然就响了起来，我知道多半是 CC 打来的，他应该已经和乐瑶沟通过了。我从口袋里拿出手机，却倍感意外，这个电话是乐瑶打来的。我接通电话，那头传来了乐瑶听上去很轻松的声音。朝阳，我打电话是告诉你我下午去丽江了。怎么了？突然想去散散心。实际上我已经明白，他之所以要去丽江是为了成全我和迷彩。沉默许久，我才问道，是不是 CC 和你说什么了？和 CC 没关系，就算他不给我打电话，我也已经决定去丽江走走了，只是酒吧除夕夜的活动要你多费心了。没关系的，不过你去丽江有人陪吗？为什么一定要有人陪？你
你不觉得一个人的旅行更自由，更能享受那份轻松吗？我心中有些堵，不愿意去想象他一个人在丽江古镇过新年的模样。尽管他一再掩饰，但那新年时只是一个人坐在古镇的黄昏中喝茶，也必定是孤独失落的。张扬，我要收拾行李了，先不说了。哎，等等，要不你和我一起回？不用，你就踏踏实实和迷彩在一起吧。作为一个交心的朋友呢，真心希望你能找到自己的幸福，也真心希望以后她会是那一个让你快乐幸福的女人。好了，真的要收拾行李了，祝你和迷彩新年快乐。谢谢，你也新年快乐。嗯。电话里传来了嘟嘟的挂断音，可是那仅有的一个N字却让我无法辨别挂电话的那刻他是什么心情，只能祝愿他的丽江之旅可以很愉快。结束了和乐瑶的对话，我已经记不得刚刚和迷彩聊了什么话题，于是再次陷入到沉默中。小片刻后，迷彩才向我问道，乐瑶要去丽江吗？对啊，他说去散散心。挺好的，过年这段时间丽江的天气不错。其实你心里挺舍不得的吧？我吗？对，就是你朝阳。不至于，去丽江而已，又不是上刀山下火海。迷彩没有再接话，将注意力又放在了开车上。片刻之后，我们到达了市中心，可是迷彩却把车开到了保利百货的停车场。我有些不解地问道，不去你们卓美购物吗？去保利。迷彩说着已经解下了安全带，随即拿着自己的手提包下了车，我也随他下了车。两人很快便随着拥挤的人群进入了保利百货。我有些唏嘘，自从离开了保利百货后，我就再也没有回来过。可毕竟是自己工作了数年的地方，甚至这里每一个商铺在几楼几区我都了然于心。上电梯的过程中，迷彩终于对我说道，朝阳，知道我为什么要到保利购物吗？我摇了摇头。我相信你熟悉这里每一个商铺，我们想买什么东西也就不必费时间找了。难道卓美你不熟悉吗？只能记住一小部分，我很少和商场里的商家们打交道，但是你们做企划工作的不一样。我点头，迷彩说的不错，在保利的这几年，我几乎每天都在与商家沟通。迷彩又问我，朝阳，你对商场企划这份工作有感情吗？我并没有立即回答迷彩，却环顾四周，实际上是有些感情的，至少是一份正儿八经的工作。终于点头说道，有，常常为自己有一个好的企划思路而兴奋。嗯，我和陈锦明陈总聊过你的，他呀很欣赏你的创意能力，虽然为人散漫了一些，但还是很值得去培养的。哈哈，原来陈经理是这么评价我的。是的，我记得你说过等酒吧走上正轨之后会另做打算，我相信第五个季节很快就会走上正轨的，你是不是也应该考虑一下自己的未来了？我这才明白迷彩为什么要来保利百货购物，目的就是为了让我触景生情。果然迷彩又对我说道，希望以后你可以来卓美。希望以后这四个字此刻看起来有些奇妙，因为乐瑶刚刚也对我说过，难道这两个女人都对我的未来有所期待吗？乐瑶期待我在感情上能够圆满，迷彩期待我在工作上有所突破。一阵沉默之后，我终于向迷彩问道，为什么一再和我提起去卓美工作的事情？信任，因为信任。你明白这两个字的含义吗？我当然明白迷彩为什么信任我，也更明白在这尔虞我诈的商场中，他是多么的需要这样的信任。可是我依旧很难决定要去卓美工作，就像很难决定和他表白一样。两人的沉默中，一行人迎面向我们这边走来，正是保利百货的 CEO 杨华清。我看了看迷彩，
有些好奇苏州这两家最高端百货的 CEO 是否互相认识，便推了推他说道，看到对面的那些人没有？走在最前面的是保利百货的总经理杨华清。第176章，迷彩向对面看去，他的目光与杨花青碰在了一起，随即便看到了杨花青的脸上露出笑容，这证明他和迷彩是互相认识的。杨花青在保利一众高层的陪同下来到了我们面前，笑道，哈哈，迷总，这可是稀客呀，您这是来我们保利做市调吗？面对杨花青略带挑衅的话，迷彩回以笑容，以一贯的淡然说道，买些东西。您贵为卓美的总经理，能到我们保利百货购物是对我们最大的认可啊。杨华清又笑着说道，他身后的人也附和着笑，迷彩依旧表现得很淡然。你们保利不错，购物环境很好。哈哈哈，是吗？和你们卓美比可差太远了，要不然我们保利的那几个中层管理也不会跳槽到你们那边去了。杨花青的话音刚落，他身后与陈景明有个利益冲突的副总李军仁接话道，听说陈景明到卓美后反而晋升成副总了，以前也不过是我百货的一个部门经理，这么看来卓美也没有想象中那么不可逾越嘛。迷彩终于皱了皱眉，却没有发作，而我已经对这种一唱一和的耀武扬威十分的不爽了起来，便向前一步挡在了迷彩的身前，对杨花青和李军仁说道，哼，你们两人还记得我吗？应该不记得，毕竟我只是个小人物，当初在保利百货也就是企划部的一个小职员，不过我辞职了，现在天天混吃等死，照李总那狗屁逻辑，是不是证明保利更不行啊？毕竟我情愿做个无业游民，也不愿意待在保利混。李军人脸色顿时变得难堪，而杨花青则有些诧异地看着我，这两种截然不同的表现是因为李军人认识我，杨花青则真的不认识。在李军人没有发作前，我又对他说道，李总，您是从事零售行业的，职业素养一定很高，所以我觉得你肯定会认可我刚刚的话，毕竟我现在是保利百货的顾客，顾客就是上帝嘛，当然我也是个很文明的上帝，所以刚刚没动手抽你个孙子。李军人脸色煞白，杨花青则示意他在这大庭广众之下克制，他忍耐着，但依旧恶狠狠地瞪了我一眼，之后选择了沉默，我则无所谓地笑了笑。杨花青看着我，许久低沉着声音说道，想不到我们保利百货曾经还有你这么一个能说会道的职员，哈，但是我觉得你的离开对公司而言并不是损失。米总，真心希望我们公司弃用的那几个中层管理能够在卓美大放异彩，很期待看到他们即将为卓美做的贡献。那就借你吉言了。杨花青笑着点了点头，然后带着那帮人从我和迷彩的身边绕过，而迷彩根本不理会他们的离去，却注视着我。干嘛这么看着我？谢谢你这么维护我。嘿嘿，小事情，我就是不愿意看别人欺负你。迷彩没有言语，可面色却不是刚刚的那般淡然，他带着些许温柔看着我。我轻轻拍了拍他的肩膀说道，咱们赶紧买东西吧，待会儿我还得去酒吧准备明天晚上的除夕夜活动呢。嗯，我也去帮你。当离开保利百货的时候，我的手中已经提满了大大小小的购物袋，当然这些都是迷彩买的，我也借此对他的消费水平有了一个更直观的了解，只刚刚那一小会儿，他便刷了好几万块钱的卡，要不是我坚决阻止了他要送我东西的想法，恐怕那消费的数额还得翻上一番。在将买好的东西送回到老屋子后，我便和迷彩赶到了酒吧。
然后又和服务员们一起准备着除夕夜活动中要用到的物料。快忙到傍晚时，我和迷彩才终于得到片刻的空闲。两人坐在一个角落里的位置上喝着东西解渴，我向迷彩问道，你累不累？迷彩摇了摇头，忽然又想起来什么似的说道，哎，朝阳，这次除夕夜的温情营销是你的创意吗？不是。这个活动很有针对性，我刚刚看了那些顾客的微博，他们都对除夕夜充满了期待，所以明天的活动效果一定不会差的。唉，但愿吧。那你可以告诉我是谁的创意吗？这个创意真的很不错。我终于不再隐瞒，但还是稍稍沉默后才答道，这是简薇的创意。这个答案显然有些出乎迷彩的意料，许久他才点了点头，说了句知道了，然后便陷入到沉默中。我明白，哪怕我和迷彩还没有走在爱情的路上，但简薇这个名字也是我们两个人之间的禁忌，只是不知道明天晚上简薇会不会来帮忙。记得他和我说过，如果活动当天忙的话他会来。夜色又深了一些，迷彩去外面帮我买晚餐，我依然在忙碌，忙着忙着便忙到了乐队的事情上。为了预防出意外，我要提前打电话和小五确认一下明天晚上乐队能不能过来帮忙。我当即拨通了小五的电话，他很快便接通。喂，朝阳，我正准备给你打电话说事儿呢。怎么了？乐队的鼓手今天买到车票了，明天得回家过年。不是吧？我顿时有点不淡定，如果是吉他和键盘我还能找人代替，可如果是鼓手就真的没辙了，而缺了鼓手明天的活动一定会有遗憾。小五却笑了笑说道，哎，你别紧张，我已经给阿吉打过电话了，明天啊，他来代替乐队的鼓手。阿吉？开心行的那个阿吉？对啊，哎，他没问题的，玩吉的之前他就是个鼓手。我心中顿时安定，又有些抱歉地对小五说道，挺不好意思的，让你这个除夕夜也不能陪家人过了。哎哎哎，是兄弟就别这么说，再说也不是帮你，是帮乐大碗。等他下次回苏州啊，你可得让他好好宴请我们乐队的兄弟啊。这个肯定没问题。刚刚结束了和小五的通话，迷彩便拎着两份外卖回到了酒吧内，帮我打开饭盒后才招呼我吃饭。吃饭的过程中，迷彩向我问道，乐队那边你打电话确认过了吗？嗯，确认过了，没问题的。不过明天晚上要辛苦你多唱几首歌了。说什么辛苦啊，能和大家一起玩我也很开心的。看着迷彩期待的表情，我也更加的期待了起来，期待明天他的演唱，期待活动可以达到预期的效果，更期待可以度过一个让自己难忘的除夕夜。第177章。这个夜晚，我和迷彩放弃了车子的疾行，徒步晃荡在已经有了些年味的街头。我抽烟，他拿出卡片相机拍着自己喜欢的人和景，于是悠闲便烙印在我们的身上，让我觉得这一整年自己都没有像此刻这么轻松过。抽完了一支烟，我终于推了推身边的迷彩说道，咱们聊一会儿行吗？聊什么？迷彩说着又帮我拍了张照片。聊之前能不能把你的相机给收起来啊，随身带相机可不是什么好习惯。不是好习惯，这还有什么说法吗？你知道一个姓陈的男演员吗？他就爱带着相机，相机这东西啊是邪物，容易弄出惊天动地的大事情。什么惊天动地的大事情？你真不知道？我只知道你现在看上去神叨叨的。哎呦，反正你把相机收起来就对了啊，尤其是女人更不能随身带相机，有伤风化。迷彩没有再理会我，
依旧手持相机乐此不疲地拍着街景。于是我更无聊了，想再点上一支烟，却感觉嗓子干燥难受。无聊中，我踢着地上的空易拉罐，一直踢到这条街的尽头，直到一阵强风吹来，吹走了易拉罐，又将我的无聊吹大了一倍，让我不堪忍受。终于趁迷彩不备，从他的手中抢过了相机。朝阳，你干嘛呀？看看你拍的啥东西。我说着开始翻看起相机里的照片，却倍感意外，因为照片里大多是年轻的父母带着可爱的孩子，而不是我所以为的街景。你很喜欢孩子吗？喜欢啊，如果以后我有了 baby， 他就是我的全部。你一点都不像新时代的女性，要知道有了孩子后生活的空间就会被挤压，所以现在都流行丁克。关我什么事？我喜欢 baby 就行。好吧好吧，毕竟人各有志。不过我觉得你的 baby 一定会很漂亮。迷彩好似对这个话题很感兴趣，追问道，有多漂亮？就像你这么漂亮啊，白的好像是瓷做的，你说你怎么能这么白呢？还不是林妹妹的那种病态白。我说着又从头到脚打量了迷彩一遍，想象着她夏天的模样。说来我们是在秋天认识的，还真没见过她穿短裙的模样，想必那个时候的她会更美。迷彩没有理会我的感叹，又向我问道，那你喜欢 baby 吗？我很认真地在大脑里虚拟了一幅画面，画面中迷彩是我的老婆，我们一人抱着一个 baby， 顿感温馨和甜蜜，赶忙点头说道，喜欢，特别喜欢。那你不怕有了 baby 后生活的空间被挤压了吗？我脑袋被门挤了才会被挤压呢，我刚刚说的只是那些不想要孩子的新人类，是特指，不是泛指。迷彩笑了笑，好似对我的这个回答还算满意，于是我又装模作样的感叹道，哎，要是以后谁能娶你做老婆得多幸福呀。不过我觉得你对自己未来的老公要求一定很高。对我好，对我们的 baby 好就可以了。得了吧，女人都是这么说的，实际上呢，隐性要求成堆似的在肚子里憋着，别以为我不知道。哼，你看上去很懂女人的样子嘛。那当然，因为类似的经历我有，女人总是表现的几乎没有要求，实际上却是最难满足的。我不认同你这个说法，因为你还没有真正理解那好的含义。那你说真正的含义是什么？我愿意洗耳恭听。所谓好，是要用一辈子去付出的，而不仅仅是一个承诺，或者只是一个阶段的好。如果有一个男人能做到呢？那我就愿意嫁给他，做他的妻子，为他生 baby。 迷彩说完看着我，他的话让我一阵阵激动，继而迫切地想表达自己，可最后还是选择了沉默，因为就像迷彩所说的好，并不只是一个冲动之下的承诺，而是一辈子的付出，真真切切的付出。渐渐平复了心情后，我才对迷彩说道，你一定会遇到那个用一辈子去对你好的男人，然后你就嫁给他，为他生 baby 吧。迷彩点了点头，随后沉默，而我终于将相机还给了他，两人又踩着路灯的光影走在了另一条街上。快要走过第二个街区，我才又向迷彩问道，明天晚上唱什么歌想好了吗？还是准备即兴发挥？还没想好呢，要不你给我点建议吧。来两首云子的春分和立秋吧，这两首歌很应景，毕竟酒吧是以季节为主题的。没听过，不过我可以学。好，晚上回去我把这两首歌的吉他谱给你，你提前练一下吧。好啊，不过你送我的那把吉他我放在柳岸景园那边的屋子里了。那我们现在就过去拿吧。我的意思是用你的那把吉他，你不觉得现在去那边拿很麻烦吗？不觉得呀，而且那把吉他你还没有上手的吧，正好借今天晚上这个机会熟悉一下嘛。怎么，
是不是因为那把吉他是你初恋女友送给你的，所以别人就不能碰？我心中大呼冤枉，虽然曾经的我的确不愿意让人碰那把吉他，但现在已经用来和阿吉换了另一把吉他，此刻完全不再属于我，甚至我怀疑阿吉已经对那把吉他做了改装，毕竟上面刻有我和简薇的姓名。你干嘛把事情想得这么复杂？咱们又有必要为了用哪把吉他而争执不休吗？我也不愿意和你争执，只是你太讨厌了，每次就好像故意要和我作对似的。我不管，今天我就要用你的那把吉他。看着迷彩坚决的模样，我忽然有了一种骑虎难下的感觉，但他的这个要求现在的我实在是没有办法满足，于是又快速地在大脑里思考着应对的办法。第178章。片刻的思考之后，我决定用曾经应付简薇的谎言应付迷彩。那把吉他被 CC 带到北京去了，罗本要用。是吗？我又是一阵慌张，毕竟迷彩不是简薇，最厌烦被欺骗的他可能真的会打电话找 CC 求证。毕竟是一个心理素质过硬的男人，很快掩饰慌张，笑了笑说道。哎呀，是的，你要是不相信啊，现在打电话找 CC 求证就是了。可是你刚刚为什么不说？现在说也不迟啊，都和你说了，你要不信就给 CC 打电话嘛。打电话就算了，已经这么晚了，我不想打扰他和罗本。我心中顿时就松了一口气，随即又对他说道，你还是回去拿一下吉他吧，咱们争取啊，今天晚上就把这两首歌练熟。嗯。老屋子里，迷彩手持吉他坐在椅子上，我则坐在他对面的沙发上，为他举着吉他谱让他练习。飘荡的歌声中，我有些失神，又想起了这两首歌的原唱云子，心中弥漫着遗憾。这是我很喜欢的一个女歌手，那首《立秋》被她唱出了伤感童话的味道，曾经震撼了我许久，可这样一个女歌手最后竟选择了用自杀的方式结束了自己的生命。迷彩忽然停止了演唱，她向我问道，朝阳，你怎么看上去心不在焉的呀？是我演唱的感情不对吗？不是，和你没关系。只是想起这两首歌的原唱，当年他那张四季的专辑，我循环听了很久。四季？难道你第五个季节的灵感就是来自于这张专辑？有一定影响吧，曾经很喜欢歌词中的意境。不过这个歌手自杀了。啊？为什么要自杀？可能是感情吧，不太清楚，也不重要。唉，活着真的艰难到要靠自杀的方式去解脱吗？我忽然伤感，迷彩不言语，眼神中却流露出悲痛，这源于他也曾遭受过生活的剧痛。许久他才向我问道，朝阳，你说生活中为什么有那么多的生死离别呢？宿命吧，谁都逃不过宿命，终究有一天我们也会离开这个世界的。生命苦短，所以我们活着的每一天都要让自己快乐。是啊，可是快乐谈何容易呢？人始终是一种充满欲望的动物，只要有欲望就一定有痛苦。那欲望又来源于何处呢？或许是人之本性吧。如果某一天你忽然对这个世界没了欲望，你也就不会留恋人的生活了。这看上去是个悖论，可事实就是如此。我们为了欲望痛苦，又因为欲望而生存。迷彩若有所思，片刻后笑了笑。朝阳，你看问题挺深刻的嘛，这个时候的你一点也不像我们第一次见面时那样。那样不堪吗？迷彩没有直接回答，
表情却带着些回忆说道，你给了我很多种感觉，我很难形容出这些感觉，但你在我眼中却越来越真实。你也给了我很多种感觉，可是却越来越虚幻。为什么你会是一个这么完美的女人呢？完美到不真实。我因为这特定的环境说出了自己一直以来对迷彩的感觉，然后静静地看着她，看她会说些什么。所谓的完美只是你眼中的，我也会因为无助而一个人在夜晚躲在被子里哭泣。哪怕你哭泣也是一个美丽的童话。朝阳，你怎么这么肉麻呀？有感而发，你太白了，就像白雪公主。你说你为什么能这么漂亮呢？每次我们在一起，无论认识的不认识的人都说你太美丽了，我就一绿叶陪衬着你，可能连绿叶都算不上。你现在很肤浅。哎，肤浅就肤浅，谁让你那么白那么漂亮？全苏州你最漂亮。受不了你了，我们练歌可以吗？让我明天晚上唱好这两首歌，不辱没了那位你喜欢的女歌手。她叫云子，一个能把歌唱成童话的歌手。嗯，记住了，她叫君子。这个夜我们一直练歌到深夜，可我一点也不觉得疲倦，好似随着迷彩的歌声穿梭在四季的变迁中。她对这两首歌的演绎同样很有意境，却又区别于云子。我相信明天的他一定会给那些顾客们带去许多的惊喜。已经是深夜的一点，我用胖大海和蜂蜜给迷彩泡了一杯热茶让他润嗓。迷彩喝了一口对我说道，嗯，我发现你其实还是蛮贴心的，你对我很好。你真这么觉得？嗯，对的。那按照你前面的说法，是不是意味着你愿意做我的老婆，给我生 baby？ 哪怕我曾经口无遮拦地说一些没羞没臊的话，迷彩也表现得很淡然，但这次忽然就脸红了，然后回避着我的目光，久久不言语。你说呀，能不能做我老婆，给我生 baby？ 不能。迷彩的答案并没有让我沮丧，因为刚刚我那么问他，以开玩笑成分居多，心中更没有期待他会怎样，但还是笑了笑向他问道，为什么不能？因为你对我时好时坏，谁知道哪天我为你生了 baby 之后，你会不会忽然异变成坏的那面。尽管知道迷彩的话也是以玩笑成分居多，但还是让我心中产生了一种奇异的感觉，尤其是那句谁知道哪天我为你生了 baby，好似真的让我脑海中浮现出某天他为我生了 baby 的画面。我想如果真的有那一天，我一定会是这个世界上最有幸福感的男人，从此不必再被任何欲望所困扰，因为他已经给了我想要的全部。次日我和迷彩在下午时分便来到了酒吧，而服务员们也已经严阵以待。据统计，今天晚上来第五个季节度过除夕夜的顾客足足有168位，庞大的人口基数已经决定了这会是个很热闹的除夕夜。大约下午5点钟的时候，小五也带着乐队的几个成员来到了酒吧，没来得及喘口气便投入到了紧张的设备调试中。我趁空隙叫来了小五向他问道，今天晚上阿吉那边没问题吧？哎，你就放120个心吧，估计这会儿啊他已经在来的路上了。我点了点头，小五却忽然拍了拍我的肩膀说道，哎，你看后面是你的前女友吗？我下意识地转过头，顿感意外，此刻向我这边走过来的真的是简薇，她兑现了之前的承诺，在这个除夕之夜过来帮忙了。简薇就这么站在了我的面前，而为了迎合过年的气氛，她穿的是一套红色的女款唐装，看上去很应景也很漂亮。
第179章。我与简薇对视了许久，才向他问道，你今天不陪家人过除夕夜吗？12点之前赶回去就可以了。新年快乐，朝阳。新年快乐，谢谢你今天能过来帮忙，先找个地方休息一下吧。简薇点了点头，随即在旁边找了个座位坐了下来，而迷彩就坐在他的附近，两人点头示意后便没有多余的交流。大约6点的时候，陆续有一些顾客来到酒吧，他们在工作人员的安排下开始在设置出的活动区域包饺子做汤圆，而那些刚刚张贴起的对联和亮起的灯笼顿时让现场有了过年的气氛。我来到简薇的身边，将活动的台本递到她面前，说道，待会儿你来客串主持人行吗？简薇拿起台本看了看，点头说道，嗯，没问题。那就麻烦你了。简薇放下了台本，语气有些不悦地说道，张扬，能不能别把我当成一个局外人，又是谢又是麻烦的，我也希望今晚能度过一个难忘的除夕夜，所以我是一个带着希望来的参与者。我冲简薇抱歉地笑了笑，又说道，你说的对，是我狭隘了，那就希望今晚我们都能度过一个难忘的除夕夜。简薇这才点了点头，拿起台本继续看了起来，然后在台本上写着主持时需要用的串词。我又来到迷彩的身边，此时他也没有闲着，正默记着春分和立秋的这两首歌的吉他谱。朝阳，乐队的鼓手怎么还没有来呀？这两首歌这么小众，他要是没有听过，待会很难配合的。切，所谓小众只是针对你们这部分人，我们这些玩音乐的谁不熟悉这两首歌啊？迷彩被我说的有些不好意思，半晌才对我说道，你们这些人都是怪咖，专找那些生僻的歌厅。对啊，不找生僻的歌厅怎么表现个性？个性需要刻意的去表现吗？当然了，你以为谁都像你这样与生俱来就有个性啊？我们的个性基本上都靠装，也就是通常所说的逼格。逼格是什么意思？就是装逼的能力啊。给你举个例子啊，比如那个琴行的老板阿吉，你说他为什么留着一头老娘们似的长发呀？嗨，就是为了装逼呀。但实话说啊，他的逼格不算高。哦，我懂了，那你们这帮一起玩音乐的朋友中谁的逼格最高？罗本啊，这说到逼格他是不可逾越的存在。为什么是他呢？来，给你说两个他的段子。你注意他平常抽什么烟了吗？3块钱一包的红梅，这就是绝对的逼格。上次他那红梅拿出来啊，给人家收破烂的抽，人家都不乐意，直接掏出一包10块钱来的白沙啊，给他来一根，末了还说了一句，小伙子你咋穷成这样了，我收了这些年的破烂还真没见过有年轻人抽这烟的。哎，还有啊，他爸一直以为他在苏州啊有个正儿八经的工作，每次来苏州看他，这傻逼就起大早，然后西装革履加个公文包，跟人家那群上班族啊一起挤公交车。你说这逼格高的简直让人不敢直视啊，装逼都装到他老子身上去了。西装革履加个公文包，想起他那模样真的很好笑。迷彩的笑声引得简薇向这边看了看，不过很快便转移了视线。又和迷彩聊了几句之后，我抬手看了看手表，此时已经快6点半，按照事先的安排，活动马上就要开始了。我冲小五喊道，小五，阿吉怎么还没到啊？你赶紧给他打个电话催催。刚打过没人接。什么情况啊？你先别急，可能这会儿路上有点堵，我再打过去看看啊。我点了点头，这个时候隔壁不远处的简薇又向我招了招手，示意我过去。我又来到简薇那边，在她对面坐了下来，问道，怎么了？是不是台本有问题？台本没问题。说着又将台本递给了我，我在台本上写了一些串词，
你看看行不行，不行的地方给点意见。我从简维的手中接过台本看了起来，过程中简维带着些好奇向我问道，你们刚刚在聊什么呢？还随便聊了些。不随便吧，能把他给逗乐可绝对不是一般的话题。我下意识地往迷彩那边看了看，想想也是，在我们相处的过程中，他哈哈大笑的次数一只手都数得过来。我笑了笑，于是把刚刚和迷彩聊的内容又向简薇复述了一遍，而简薇只是微微笑道，你的那帮朋友包括你都有点闷骚。闷骚就闷骚。我的话音刚落，阿吉忽然便出现在酒吧里，然后走到小五面前抱怨着说道，哎呀，你孙子可把我给坑惨了，非说要用我这把吉他，弄得我半途折回去拿，路上车子被一辆货车给蹭了，车身瘪了一大块。你那车不是上全险了吗？蹭了也是保险公司赔钱啊，你心疼个啥呀？不是，今天是大年夜，出这事儿就不吉利。哎呀，你孙子就别迷信了，哎，赶紧把吉他拿来给我爽爽。阿吉又嘀咕了一句，这才从背上将吉他盒拿了下来递给了小五。忽然吉他和背面那两根醒目的银色线条出现在了我的视线中，而简薇和迷彩的目光也几乎同一时间看向了吉他盒。我的体内骤然升起一阵恶寒，此刻阿吉带来的这把吉他正是当初简薇送给我的，因为吉他盒上那两根银色的线条也是独一无二的。我飞快地离开了座位，然后来到阿吉和小五的面前。此刻我只能寄希望于迷彩和简薇没有看到吉他盒背面的那两根银色线条，毕竟刚刚我也只是在一闪而过中看了一下，而此刻吉他盒背面正对着小五的身体，恰巧挡住了那两根银色的线条。我压低声音对阿吉说道，你这孙子净他妈给我惹事，这把吉他你带来做什么？阿吉环顾四周，忽然发现了坐在不远处的迷彩，也意识到自己不该带来这把吉他，压着声音对我说道，哎，这事儿坏在小五身上，是他非要用这把吉他。小五有些不明所以地看着我和阿吉，我又急忙说道，小五，你赶紧抱着这把吉他去后台，别用了，这是我前女友送给我的吉他，你他妈知道的。小五看了看简薇，这才恍然大悟，卧槽，我怎么忘了这茬了。你呀别说话啊，保持现在这个姿势抱着吉他，别让他们看到后边那个银色线条，然后赶紧去后台，赶紧的。第180章，小五在得到我的指令后当即转过身，以一个极其别扭的姿势抱着吉他向后台走去，可我心中的忐忑却丝毫没有减少，因为我不确定迷彩和简薇是否看到了那两根银色的线条。我故作平静地回到简薇身边，她看上去比我还要平静，修长白皙的手指轻轻地敲击着桌面，而注意力却在台本上，看样子并不打算和我再说些什么。半晌我终于向他问道，你台本看得怎么样了？啊，差不多了，活动准备什么时候开始？简薇的笑容终于让我松了一口气，也笑着回道，7点准时开始。简薇看了看时间，还有20分钟，我再把台本过一遍，你去忙你的吧。我点了点头，随即离去，然后又来到迷彩那边，刚刚才平复的心情又开始忐忑了起来，但还是一副很平静的模样问道，你那两首歌准备的怎么样了？没什么问题了。看着他一贯淡然的模样，我心中又松了一口气，笑了笑才说道，那就好那就好。为什么要连说两个那就好？你是害怕我会演砸了吗？我真感谢迷彩主动给了我一个这么好的理由掩饰慌张，连忙点头说道，对，就是怕你演砸了，毕竟你以前没有接触过这两首歌。放心吧，不会演砸的。迷彩说完后
对我微微一笑，而我因为这个笑容更加的宽心了些，也确定吉他的风波就这么有惊无险的化解了。时间很快便到了晚上七点，酒吧外面也已经响起了密集的鞭炮声，新的一年还有几个小时便要到来了。活动正式开始，服务员为顾客们准备好饮食，而简薇也站在小舞台上主持着这场小型的晚会。赵丽代表酒吧为顾客们送上新年寄语后，便进入到了活动的正式环节。首先上去献唱的是迷彩，演唱曲目则是那首《春分》。他的演唱不负众望，很快就带来了第一个小高潮，很多顾客也附和着他去唱，而现场很多人会唱这一首歌，也证明了来这里消费的顾客有着很强烈的文艺倾向。我也因此更相信这个酒吧会成为这座城市一部分人心灵栖息的地方。迷彩演唱结束后，很多顾客要求与他合影。实际上迷彩在酒吧里的多次演唱已经培养了一小部分忠实的歌迷，迷彩心情似乎不错，并没有拒绝这些人的合影要求，甚至还陪着他们喝了几杯酒。而简薇的主持人工作也做得很到位，活动的中途又煽动有才艺的顾客们表演节目，现场气氛在他的调动下始终非常活跃，而这也让我一度以为他的情绪很好，直到九点活动结束后才发觉自己错了。此时是晚上的九点半，酒吧里顾客们依旧情绪很高的喝酒聊天唱歌，我则来到酒吧外面为简薇送行。呼吸着室外新鲜的空气，我点上一支烟才对简薇说道，唉，这次必须让我对你说声谢谢，今天晚上的活动你真的帮了大忙。是吗？简薇皱了皱眉，她的皱眉让我以为自己出现了幻觉，毕竟从离开酒吧前笑容几乎没有在他脸上断过，于是我没有太在意，又叮嘱道，你路上开车慢点啊，现在离12点还有好几个小时呢，肯定能赶到上海的。简薇的眼眸中忽然闪烁着泪光，她紧咬着嘴唇看着我，这一刻我才终于肯定刚刚她的皱眉并不是我的幻觉，随即关切地问道，你怎么了？一阵极长的沉默之后，简薇终于向我问道，朝阳，关于那把吉他，你不打算和我说点什么吗？我心中顿时一紧，重重吐出一口烟才问道，你都看到了？那个吉他盒子的每一处细节我都深深地刻在了脑海里，你是不是以为遮住那两根银色的线条我就认不出了？可我为什么还装作若无其事，对吗？我心中堵得慌，但还是点了点头。我确实想知道是什么力量支撑他做出一副若无其事的模样。我不想因为自己的情绪搞砸了你的活动，但是现在活动结束了，你必须给我个解释。你之前说吉他被 CC 带走了，为什么却出现在那个鼓手的手中？我掐灭掉手中的烟，又接上了一根，许久才低沉着声音说道，吉他我卖给他了。一直在简薇眼眶里转动的泪水霎时就顺着他白皙的脸颊落了下来，他带着痛苦哽咽着问道，你为什么要卖了这把吉他？又凭什么卖？这把代表着过去的吉他，我不想留在身边了，可以吗？对，你说的对，代表着过去的东西我们都不应该留在身边。我又重重吸了一口烟，心中沉闷道，不知怎么去回简薇的话。简薇忽然放下了手中的手提包，然后坐在了地上，脱掉了自己红色长筒皮靴。我震惊地看着她，不知道她要做什么。这个时候她又脱掉了自己的袜子，然后我便看到了她脚脖子处那条彩金脚链，回忆顿时翻涌了起来。因为这条脚链是多年前我用在酒吧驻唱挣到的钱买了送给他的。简薇解开了脚链，然后起身赤脚站在这冰冻的地上，将脚链递到我面前，言语冰冷地说道，这条你送给我的脚链我现在还给你，那把吉他也请你还给我。你先把鞋子穿上行吗？
这样肯定要着凉的。简薇一点也不理会我的关切，眼眸中依旧有泪，声音却充满坚决。从我手中拿走这条脚链。因为极度的寒冷，他赤着的脚已经开始痉挛，然后站立不稳倒在了我的身上。此刻不容我多想，从地上捡起他的鞋袜，双手抱起他向他的车子走去。当准备打开车门的那一刹那，却在车子的后视镜里看到了身后正站着的迷彩。我没有多想，拉开了车子的车门，然后将简薇抱了进去，这才对他说道，其他的事情我确实做得不妥，如果真的不愿意留在自己身边，也应该还给你，而不是卖掉。你放心，我会拿回那把吉他，把它再交还给你的。好，等着你把吉他还给我。说完，他便将那条脚链塞在了我的手上，然后将我推开，关上车门，鞋袜甚至还没有穿上，便启动了车子，然后在我的身边拉出一道气流，彻底消失在了视线中。